各位好，我们继续来探讨你所不知道西语言里面的递回呼叫。在递回呼叫里面，有一个过去曾经有一个名句吧，好，大家可以来参考一下。这句话在讲说，就是把这个也是把另外一个谚语拿来改写，然后这个就是来探讨这个递回跟就是递回 recursion 跟这个iteration，那 iteration 的话，中文翻译好几种啊，又可以翻成就是翻成这个循序的啊，或者是迭代啊，这那基本上我们在这一次的直播呢，我们是讲这个循序的。那这句话呢，其实它有点学问哈，就是说它不是只是把这个名言里面的用词代替而已哈，其实比较有趣的地方是这个哈，就是说。实际上你可以把所有的这个递回展开成这个回圈啊，或者是迭代的这个形式啊。然后但是在递回来说的话，为什么它有存在的必要呢？很多时候是为了这个更简洁的表达，以及某个形式来说呢，你用递回的方式来写的话，它可以程式码可以很精简啊。然后当你虽然所有的东西递回都可以展开成这种啊，透过尤其透过 stack 啊，然后你把它弄成那种回圈的形式啊，但是这程式码就会有可能就会相当难理解。然后之后有一个案例啊，来探讨这个相关的议题。然后递回就是你可以看到说，就像画面中这张图一样啊，那你可以看到说它会有一个存在某一种相似性。那这个相似性你可以看到说从外圈，然后内圈跟内圈啊，一路这样子延伸，它都有一种相似啊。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呢，你可以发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哈。如果说你在学习这个西语言，你往往就会被几个层面所限制住啊。就是说回圈呢，里面会有回圈啊，那指标呢，里面会什么？指标指向指标的指标啊，那你接着可以继续指下去。好，然后呢，递回里面呢，事实上也可以有什么？有个递回啊，就像你在画面中看到这样子啊。你如果定义说从这第一圈、第二圈、第三圈啊。那接着你可以看到相似的形式呢，其实就会持续进行啊，直到某一点你看不到为止啊，或者说它可能有一个存在一个结束条件。好，那在探讨这个递回程式开发之前啊，我们要来破除一些误解啊。那最常见的误解就是说递回程式一定很慢啊，那其实这是不是一个必然啊？然后我们这边就是跟大家来探讨说。为什么它不见得会比较慢？哦，这个我们要来破解这个迷思。好，那我们这边拿一个示范，哈，就是说这个最大公因数的那个的运算，哈，那这个缩写叫做 GCD。那 GCD 的话，就是大家在这个中学的数学都学过嘛，就是叫最典型的演算法叫做辗转相除法。然后这个在最早是欧几里得发现，然后那在中国的话是九章算术啊，里面有提到这个方法。那它的实作方式呢？哦，很有趣，你一样也可以用这个递回啊，或是这种迭代 iterative 的方式啊。那你可以看到，显然呢，这个递回的这个形式来说的话，它看起来就很简洁啊。那不止简洁，你会发现说它的那个执行呢，就是它的这个实作方式呢，就跟数学的定义是相似的。好，我们来看一个。就是说，我们见 A 跟 B 啊，我们的辗转相除，然后它的结束条件是什么呢？在数学上定义的，就是只要是一个，只要这个 B 呢除到怎样，就是 B 一直减嘛，好，那 B 那边只要变成零的话呢，好，那我们就结束了。所以你可以直接在这个递回的实作来讲这样写啊，就是说只要 B 等于零的时候，我们就会算 A 好，那。如果不是这个结束条件的话，那我们继续做。那怎么做呢？啊，我们所谓的辗转相除法啊，那就是其实是什么呢？是拿你看啊，输入的时候是 A 跟 B 的顺序。那我们做下一层的时候呢，是把这两个互换啊，我们把 B 跟 A 和 B 相除的余数带入进去。好，然后呢，直到什么？直到前面提到的 B 等于零的时候呢，我们才作为结束条件啊，也就是我就传回一个 A。好。那同样的这个逻辑呢，我们要在这个 iterative 的方式去写的话，就是会有点麻烦。那你可以发现，就是如果你在 iterative 的方式去实做的话呢，
你会发现说它的这个本身的这个做法呢，有一点点困麻烦的地方。好，逻辑还是一样，但是呢，这个从演算法到实作的时候，你就发现说什么呢？你其实要记录它的状态。好，你会发现一件事，你这时候用到一个区域变数，这个区域变数 temp，这个区域变数很重要。为什么呢？我们把上面的递回的方式转成这个iterative 的方式。好，那你可以发现说，转换的过程中无可避免就会有一个区域的变数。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思维啊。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些是什么呢？好，当然你可能现在更在意的地方是效能。好，那我们现在拿现代的编译器，像的 clean 啊，clean 或者 GCC，基本上呢你会发现什么事情？它产生的组合语言，只要打开基本的最佳化，好，我们打开 O2 的时候呢，O2 的最佳化的时候呢，你会发现说，不管是递回的版本，或是非递回，也就是迭代的版本呢，它实际上两者的组合语言输出根本就是一模一样。但是呢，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这两者来说的话呢，在递回版本呢，它事实上可以很直接对应到这个数学上啊，数学上的这个行为啊。那 iterative 方式的话呢，它不可避免它需要一些区变数啊，或者说需要一些 stack 去表达它的这个 state 啊。好，那我们来看一篇文章哈。那这个文章呢，一个网友呢整理得很好，那我就直接引用他的材料了哈。我们要知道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就是说，事实上的这个递回呢，不是只是呼叫自己才叫递回啊。注意到啊，就是说，像这个 GCD RIC 呢，这个就是 recursive 的这个 GCD，我们在 function 里面呼叫自己啊，这个是递回没错。但是呢，也有另外一种方式呢，我们称为叫做间接的呼叫啊。也就是说，今天你可以想到一件事，就是说GCD 呼叫一个 A function 啊，然后 A function 呢在实作内容中又呼叫了 GCD 啊，那是个都是一个交叉的啊，交叉的这个呼叫方式呢，这也可以形成一个什么递回啊。好，然后呢，我们在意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有机会呢用更简单优雅方式来解决复杂问题啊，就是我们接着会探讨一系列复杂问题。那其中有一个问题呢，你一定有听过啊，这个叫做什么？叫做荷内塔啊，就是这个啊。那你可以去思考一件事啊，荷内塔的这个递回的版本跟非递回的版本要怎么去，它的那个程式码啊差异会有多大啊？这个我们接下来探讨啊。好，然后这边来讲话呢，我们做一个用几个小的程式来做示范啊。第一个呢，就是我们想要对一个给定的一个阵列，对里面的数值就是加总啊。所以画面中来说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说这个例子15、37、26、9啊，这个数值啊。那这边的话是实作方式是用那、这个用 Java 啊，但是没关系，在我们这个概念示意是相似的啊。所以你要先怎么呢？你要先把它走访一次啊，这是最基础的做法啊。然后，哎，如果你用递回的方式呢，你就要去想啊，我要怎么把这种实作的这个过程中，我要怎么把它拆成若干个子问题啊？好，然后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像这一段，这边是一个加总，对，好，然后呢，如果呢，我们把这个阵列呢，把它拆成15。以及37、26、9啊，就是两堆啊，一个叫15，一个叫37、26、9啊。然后呢，接着我们可以去拆，把37、26、9这个拆成什么？37跟269啊。那你发现一件事，就是说我们可以去定义啊，只要当我们把这个阵列的数量呢，把它减到26跟9的时候，就两个数值的时候呢，我做加总啊。这边一旦加总完之后呢，我又可以跟原本的37做加总，然后37加总完之后呢，再做什么？再跟15再做加法，好，那你可以看到说，我们就把它拆成这样子，好，那注意看这个东西啊，就是说第一个呢，我就先去在我们的这个设计来讲的话，我们就设定一个结束条件啊，就是说结束条件是说这个阵列里面一定要有元素，好，那如果呢这个阵列呢只有一个元素呢，是显然不用加，就直接回传就好，好，然后呢
真正好玩的要在这里啊，真正要做地回的地方其实在这里，就是说你去把它拆成什么，你就拆成有一个开头，然后剩下元素，好，然后剩下元素呢就用套用什么，套用这个地回的呼叫啊，好，然后你当然会好奇说这样子做到底它的这个解决问题的方法为什么不是用这个直接走访啊？这个我们先记住这个手法啊。很多手法呢，它其实是可以相互选择的啊，并不是说哪个东西就一定最优秀啊。这个是我们要在要破除这个迷思哈。基本上程式语言呢，它会提供一些机制啊。比方说，我们讲 C 语言，C 语言来讲的话，有 while 有 for 啊，基本上这两个都可以做回圈。那为什么有 for 存在还要存在 while 啊？或者 while 为什么要存在 for 啊？你甚至说，那 C 语言里面不是有 go to 啊？有 go to 就够了，为什么还需要 for while？那你可以发现一个有趣的地方是，for 其实本身就是一个什么 while 的一个语法糖啊，它提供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包装，让你可以用一个比较容易的、比较简短的程式码去写出等价的功能啊。那同理，while 的这个叙述的存，while 这个关键字的存在，让全部的叙述可以变得什么更简洁。那你可以看到这个递回呢，其实它的重点在什么呢？你去找这个形式啊，这个形式就可以分别去拆解。然后，接着我们来探讨这个递回的这个存在方式啊。那第一种就是最直接的，就是像我们刚刚提到的啊，就是说直接的这个递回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 a function 啊，那我们在中间扣掉这个结束条件之后呢，它会找到一个同样的形式啊，就会呼叫到自己啊。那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就是说间接的递回形式啊。比方说你看这个 a，然后它会在会。会呼叫到 B function，那 B 上进入之后呢，它又呼叫 A function 啊，然后这个它本质上就是一个什么？它这个是一个，你可以讲到它一个呼叫本身就变成一个圈圈啊，那这个圈圈呢，我们就要特别注意它的结束条件，你的结束条件就不能只写一个地方啊，那 function A 跟 function B 其实各自都要有对应的结束条件。然后递回呢，事实上呢，你还有很多种分类方式的啊，然后。像这边提到几个，就是linear recursion 啊，像这种方式啊，然后当然还有可能像这种啊，这个 A 跟那个 A 啊，那当然你也可以有好多个啊，那我们就不探讨了。递回里面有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叫做 tail recursion。这个 tail recursion 呢，它的存在啊，就是它的存在呢，其实有机会让递回的程式啊变得更有效率啊。而且在实作层面呢，可以更简洁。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这边几个例子啊。好，那当你呢在这个 A function 啊，然后里面呼叫的 B 啊 B function，然后事实上呢，在这个过程中呢，其实我们要就 function call 啊，单纯的 function call 其实也有很多议题要去考虑到。然后我们在我们这个你所不知道 C 语言呢。里面有个系列呢，就专门来探讨的，探讨函数呼叫。我们在之前的话就是有一个函数呼叫篇啊，那在这里面呢就去探讨说，在这个你要发生一个就是 function call 啊，它其实它背后呢有很多思维点，就是说事实上你会知道说一个程式执行的时候呢。至少以 C 语言来说的话，它不是平平白白的一个存在啊。程式的执行其实无可避免的话，你要有在机体的话，你会有一个对应的表啊。像你在画面中看到，这边会有 stack，会有 heap 啊。然后呢，包含说各自的变数，它也会存在不同地方啊。那在画面中可以看到说，在这个 stack 跟 heap 呢，它各自的会受到什么影响呢？以 stack 来说，它会受到 function call 的影响，然后 heap 呢就会受到像。malloc free 啊，就是说动态机体配置。那这个东西它不是一个独立的啊，而且在不同的作业系统，在不同的这个执行环境会有一些落差啊。但是就是这个过程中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我们其实需要知道这些function call 的成本啊，以及它怎么去运作的啊。所以在我们这个函数呼叫篇有跟大家探讨这个议题。那回到刚才提到这个部分呢，就是
所以简单来说，你可以看到说我们要去追踪的话，像是什么啊，像这个 stack frame 啊，你要知道这个怎么它的每个 function 啊，它的呼叫时候呢，它会有这个，就会有对应的 stack 啊。好，那当然呢，这都会就会有一个额外的成本啊。那如果说你会遇到的话，就是你一定知道一个词嘛，叫做 stack overflow 啊。那 tail recursion 的存在呢，它可以更有效率的处理这些资料啊。那更明确来说的话，就是它的这个 stack 处理啊，有机会更有效率啊。然后，因为它的这个设计呢，那我们也可以叫做 tail code elimination 或是叫做 tail code optimization 像我们刚才提到的一个例子，刚才提到那个 GCD 的例子这个很有趣，就是你可以看到说这边呢，本质上它是一个什么？这个是 function code 对吧？那为什么这个 function code 在换出来的这个组合源看不出有额外的 function code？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因为现代的编程有很多可以去帮你做什么？可以做这个，就是只要你的 tail recursion 做好的话呢它可以帮你做对应的这个最佳化好，然后接着我们来看另外一个例子就是这个叫什么？这个一加二加三加四加五一直加到 n 那讲到这个例子，大家都应该会记得那个高斯吧，数学家高斯的故事高斯呢，小时候呢，他就是上学那上学的时候呢，数学老师呢就出给大家的题目，一加二加三加四加五一直加到100。那他就这个老师呢就去打毛线或者去休息了。结果没想到这个题目出来没多久，高斯呢就举手回答说他知道答案这答案是5050那当然，这个老师遇到太聪明的学生，通常都会招架不住，就觉得高斯是不是在骗人那高斯说。这个东西很简单，怎么说呢？比方假设 n 是100的话，那我就发现一个规律：一加100等于多少？101。99加2等于多少？等于101。同理，98加3呢也等于101。所以对高斯来说，他只要能够找出总共有多少对数字是101，那就是所以如果他确定这个数字的那个什么成对的总量是。比方说五十，那我就五十再乘101，就是最终的答案那当然，这个答案就是5050。好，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在人的直觉去解题的时候会这样做人在解题的过程中可以发挥很多想象力，但是电脑在解题的时候呢，就受限于什么？受限于程式开发者的这个逻辑受限于程式开发者给定的这个方法，所以我们就知道这个演算法很重要。那我们这边来探讨什么？就是探讨这个 iterative 跟 recursion 的这个什么过程中的一个差异那同理呢，就是说我们在过程中的这个例子就跟前面例子很像所以你可以看到说，我们中间用一个区域变数注意到我们这边是强调区域变数我们在后面会特别提到recursion 跟这个 iteration 它在本质上有一个很重要的差异呢，其实就是什么？就是区域变数的使用。那这件事呢，听起来好像很无聊，但是其实，在很多环境比方说在多核心的世界，在分散式的电系统里面呢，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议题。你想一件事，如果呢，我需要一个额外的区域变数，那我今天呢，我将这个程式把它分给好几个核心的时候，把它分给好几台电脑的时候，把它分给好几个甚至好几个云端的这个什么设备的时候，那是不是连这个变数？都是要能够去追踪，那是不是创造额外的空间？反过来说，如果你程式执行过程中，你不用去记录额外的变数，你从头到尾要记录变数，就是比方说传递的参数那回传值。那除此之外，让每一个个别的节点、个别的运算装置以及甚至包括说很多的云端、不同的云端设备自己去运作就行了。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差异听起来好像很单纯但是其实这个差异是很大的，这完完全影响了你整个运算模式。然后同样就是我们把上面的程式呢改写成那个递归那重点就这个就是你找出一个同样的形式，那这边形式的话就是什么？就是我要加这些数字的时候呢，我就是
去，比方说我要从一加到100啊，那我就比方说把100扣掉啊，然后从一加到99啊，那继续再把99扣掉，一加到98啊，以此类推啊，然后直到做到什么？做到一加二啊，然后一加二结果呢，再跟三去加啊，那一加二加三的结果呢，再跟四去加啊，好，然后注意到这段程式啊，这段程式呢。它就会有个什么涉及到这个 function call 啊，然后呢，注意到在 tail recursion 版本呢，本质上呢也有 function call 啊，所以你会发现一奇怪，这个听起来不是一样嘛？但是你认真看这个东西，参数个数，参数个数这边很有趣啊，就是说这边有个什么，这边是从一加到 n 啊，然后呢，我们呢把中间的那个数值，就是中间在加的过程中，比方说一加二等于三，这个数值我先把它存起来啊，同理一加二加三。这个数值是吧？等于六啊，那我也把这个数值存起来。所以，我有两个参数呢，一个是中间过程中一加到 n，好，就说比方一加二加三，好，n 就等于三啊。那过程中呢，的数值会得多少？我会把它记录下来啊。所以，知道一件事，就是我们讲 tail recursion 的时候呢，特别强调什么？就是我们把中间的结果。把它当做一个参数啊，或者某一种形式去传递啊，这个过程中呢，就可以去避免重复的运算啊，所以注意到这个概念啊，然后呢，这边如果说你接着你就会看嘛，哦，它就是把它拆解嘛，比如说十跟零啊，就把它拆啊，90，然后八十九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什么，就刚好是中间的运算啊，好，然后这个东西呢。你可以把它想成一件事啊，就是说，其实它把什么，把这个区域变数啊，跟它的那个每个 iteration 的当做什么，当做这个参数方的去传递啊。这个东西呢，注意到哈，听起来好像很简单啊，但是呢，其实它的概念很重要哈，因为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在很多环境下哈，就是像我们刚才提到那个云端的运算啊，或者说我们之后会探讨一个东西叫 MapReduce 啊，那在 MapReduce 的话呢，其实它的形式很重要。什么形式呢？就是说我的参数传递 n 跟这个 total，好，这个是我们固定的。那中间呢，实作的过程中，如果呢完完全不需要其他的区变数，也就是我不需要去追踪这些区变数，但是呢，就可以又可以确保资料的这个最终运算的结果的一致，那就表示我可以很高度的去平行化，我分散的去在这个不同的节点啊去运算。好，然后这边有一个比较表啊，那就是。这个我想很多人都知道啊，那我还是稍微点几个重点啊，就是注意到这个东西啊，递回的程式不见得比较精简啊，这是相对啊，就是说它是一个方法啊，你不见得每次都要用这个方法啊，那但是某些特定的方法，某些特定的问题呢，用这个递回方式去运算的哈，有机会比较简洁啊，然后特别是在什么，特别在。接近数学式的方式，好，比方说像这个辗转相除法啦，或者我们之后要探讨这个 Fibonacci 数列啊，像这种已经有个数学上的定义，那这个东西用递回方式就比较容易啊。相对来说的话呢，这些演算法，如果你不是用递回方式去做的话呢，就要去有个中间变数啊，就是一个区域变数，然后去追踪啦，去表达啊。然后递回呢，它需要很重要的地方是。它往往需要这个什么？需要 state 空间啊。注意到这个陈述呢，有一些例外啊。最重要的例外就是编译器的最佳化。事实上，像我们刚才提到这个 GCD 啊，就是说你在这个Clang 也好啦，GCC 也好，都有能力对 tail recursion 的程式做最佳化。那最佳化之后呢，中间的那些 function call 那些递回的呼叫啊，实际上它就不存在。也就是说，在这个可能也好，在 GCC 也好呢，他们都有办法做到一件事，把上面的这段递回程式，把它转嫁成底下这个完全等价的 iteration 啊，基本上在现代的很多编辑器都有能力去做到这样的最佳化啊。好，那注意了哈，就是在递回程式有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什么，就是它的这个变数啊，尤其是区域变数的使用量啊比较少。那接着我们来看，我们看一个例子哈，这个就是刚才讲这个荷内塔例子啊。这个荷内塔例子，我想这个大家在大学，如果你有上过那个
程设计啦，或类似的课程的时候，应该都有探讨这个例子啊，或者说在你的教科书都会提到。那这个例子呢，背后的故事我就不赘述了，反正它就是一个，它是一个假想问题啊，就是说它虽然有提到这个印度僧侣啊，但是就是说后来有人证实说，这可能就是一个只是一个借题发挥的啊。好，然后呢，不过我们还是稍微提一下这个问题的定义啊，就是他就说呢，这是什么呢？这个塔哦，有三个塔，塔 A、B、C 哦，有三个塔。然后呢，它里面放个若干的盘子哦。那最难的地方在哪里呢？盘子的移动过程中，它是有规定的啊，就是说我一次呢只能移动一个盘子啊。然后呢，这个小的盘子永远要在大的盘子之上啊。那反过来说是吧？小的盘子不能放在大盘之下啊。也就是你不管怎么搬啊，我在搬动的过程中呢，我比方说从 A 搬到 C 的话呢，这个小的永远要在这个大的之上啊，你不能把它倒过来啊。如果没有这样限制的话呢，你可以搬动很快，对吧？啊，但是因为有这个限制呢，导致整个这件事会变得非常复杂啊。然后接着我们来看，就说这个解题，这个解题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说像画面中这样的陈述啊。那 A、B、C 啊，注意到啊，如果呢这个问题呢从头到尾只有两个塔啊的话呢，这一个陈述是做不出来的啊，因为你没有一个中间的一个暂存的空间，让你去调整最终的顺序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形式哈。好，第一个呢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要把它，就是我们最终就是我们要从这个 A 到 B 啊，那A 到 B，然后到 C 啊，那我们要怎么做呢？最终的地方是 C，然后 B 呢，就当我们把什么，就是比方说我移动到 C 的时候呢，B 是中介啊。那同理，当我要移动 B 的时候，C 是中介啊。所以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呢，你可以看到什么是，我先移动啊，因为我可以确认说上面的盘子一定是比较小的啊，那就是开始移动啊。那你可以看到说，我就是从这个 n 减一个盘啊移到这边啊，然后呢再把最大的盘子啊移动到这个 C 啊，因为我要确保说什么。这个最大的一定要放在最底下啊，好，然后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是什么呢？这件事呢比较困难啊，就是什么？这件事困难的地方在你要怎么去确保这个顺序用的是对的啊？像我们刚才提到一件事啊，这个不管你怎么搬啊，底下的一定要比上面的来得大啊。好，这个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它在程式码的撰写，尤其在递回的版本，在撰写的话，其实它变得什么？变得异常的短啊！注意到，短不代表比较简单啊。好，当然它有一个特例，就是什么？特例就是这一个盘子，那从头到尾就不用做了啊。就是这一个盘子的话，你不用比大小啊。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啊，我想这个很多人在大学如果有读过相关的课啊，这应该是让你蛮头痛的事情啊。但是呢，这件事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好玩的地方是，它的这个设计啊，就是你看啊，我们呢是比方说这个啊，A、B、C 啊，然后呢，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就是说这边呢，我就从什么这个盘子啊，然后呢，我从 A 到 B 的时候呢，把 C 当中介啊，中继啊，然后呢，再什么，再是剩下的盘子呢啊，然后从什么，从 A 到 C 啊，那一样把 B 当中介啊，那同理就是说把 B 把它搬到 C 搬到什么？搬到 C 的时候呢，A 就变中介，好，然后这段程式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这段程式看起来短短的啊，但是有意思的地方是它后来展开东西其实蛮多的啊。那所以以这个数学分析来说的话，如果你要移动 n 个盘子的时候呢，总共要移动2的 n 次方减一。好，这段程式我们去思考一个议题啊，就是注意到啊，就是说我今天这个讲座的不是在讲这个什么解题啊，不是啊。我们要想个事情啊，如果你现在要放弃用递回，如果你要用前面讲的 for 回圈用 while for 跟 while，你要怎么实做出等价的程式？好，那你会发现一个困难点在哪？困难点就在于说你要怎么表达你的踪迹。好，注意到这个例子啊，在这个程式来说的话啊，这个 n 等于这个特例我们不管它啊，但是在这边来讲的话呢。在这边来说，事实上我们没有额外的区域变数需要使用，啊，但是如果说你今天要用改成这个非递回的形式，也就是前面讲的迭代，那迭代的形式的话呢，你就要去想，
我要怎么去表达中继的概念啊，就是这个中继，我一定要有办法去表达啊。画面中这个讲的这个中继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什么？这个中继的这个状态要怎么去追踪啊？就是比方说西当中继的时候呢，你就知道是从 A 移动到 B 啊。那 A 的状态是怎样 ？B 的状态是怎样？哦，那你是不是要花很多心思去追踪它里面的那个内容啊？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这个例子说明了，在某些状况下，用递回的方式，它可以是非常简短的程式啊。然后反过来说，你在这个例子来说的话，如果你不用递回的话，你写出来程式，它就可能变得又臭又长又复杂啊。好，然后这个例子值得一看的地方是什么？事实上，这是一个很经典题目哦，在有些如果你有参加过一些程式设计竞赛呢，它有时候要求你把这段程式改成非递回的形式，好，那你可以在网络上找一些关键字啊，就是找一个什么 non-recursive 和 Nata 这种什么这种关键字找一下，好，那你发现它对应的这个程式码，好，其实会变得展开非常长，好，甚至需要额外的这个阵列啊，或是其他连续空间，然后表示它的中间态。然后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例子啊，这个例子呢就是我们来讲这个等效电阻。这我想大家在这个中学时代也好啦，或者说在大学的这个普通物理吧，这种课程，那我们都会接触到这个等效电阻。这个通常很多人啊，尤其念资讯工程的朋友啊，有可能就是学的资讯工程，就是为了要逃避这个电学嘛，所以通常你考完就忘了，所以这边我帮你复习一下哈。这个等效电阻的重点在哪里？就是说，我们的电路可能很复杂，就像画下面图这样子表达哦，它可能很复杂。这样，这边有电阻，这边有电阻啊，然后这边侧边有电阻啊。那我们会想知道说，哎，这个电路一直接下去啊，最终呢，它的这个什么，它的电阻是多大啊？那所以我们可以设计一个机制啊，不管它是经过这个串联，经过这个并联啊，反正我不管你这个电阻怎么放啊。我们能不能把这个电阻呢？啊，就是这个东西很复杂，摆了很多个。我们能不能用一个某个电阻啊？这个电阻呢，比方说我们叫它 R 好了，大 R。我能不能去用一个单一的电阻跟它表示这些左边你看到这个串联跟并联啊？那所以这个东西我们就称为叫什么？等效电阻啊。那这个等效电阻的非常重要的地方在哪里？就是因为我们都知道，就是这个电流有一些。就是在电路学里面有一些基本的原理啊，那有个重要原理就是我的进去啊，就是我进去一个电路啊，不管这个电路多复杂，那我出来的电路它的电流总量是要等价的啊。换个角度讲呢，就是说我今天我的电阻不管它是串联并联接的多复杂啊，那我进去这么多一圈之后呢，啊，它出去的总量跟我改用一个等效电阻。把刚才讲的串联并联换掉之后呢，我的进去跟离开总量是等价的。好，这个观念非常的重要。好，那然后你在那大学的考试或者中学的考试应该都会考过嘛。好，这个等效电阻啊，那这个运算呢，其实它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啊。像我们的画面来讲的话，假设你今天的设计是这样，就是说在我们的横向，好，横向呢会有电阻啊，这边横向有电阻，然后纵向也会有电阻。好，那假设你今天的组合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想要去求值啊，求什么值呢？就是说我今天不管串了多少接啊，串了一个、两个、三个，好，那一个单位呢，如果是 R 啊，就是假设每个电阻它都是 R 啊，它不管是横向的、纵向的，都是 R 啊。那我串接 n 接个之后呢，啊，那它的总量是多少呢？我们假设用一个方群叫 R，那个什么大 R 啊。那它的输入呢？输入参数是这个 R 跟 N 啊。那接着我们要去想啊，就是说我们要怎么去求这个问题啊？好，这个问题很有趣啊。我们直接看答案好了啊，就是看最终的这个解法啊。哎，你发现这个很有意思哈，就是说它有个结束条件嘛啊。如果说充到你就只有一个电阻，我就回传一个 R 啊，这个没问题啊。但是有意思的地方在这里，好，这个注意到这个。这个不是单纯的数学式，这个数学式里面呢，它是怎么递回，对吧？啊，这是一段 Python 程式码，不过你转换成 C 的话，它可以得到
同样意义的程式啊。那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呢？我们把它写成这样的话啊，就是我们把它转成这个数学式啊。那这个数学式的话呢，就像刚刚提到啊，如果是 n 等于1的状况啊，我会传一个，会传一个什么？会传一个 r 啊。但是刚刚那个例子来讲的话呢，啊，这边有一个什么 r 的导数啊，再跟这个大 R 方群的什么一个导数啊。然后这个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这个 rn 啊，那这边的话呢，是由什么定义来的 ？rn 减一来的。那你有没有发现这个程式呢，跟刚才提到这个递归就很有趣了啊，对不对？啊，就是它显然是个递归啊，而且它是需要两个参数递归啊。这个东西怎么解释呢？我们来看一下。好，这时候帮大家复习一下电路学哈，就是这边呢，就是说当我在这个并联啊，并联的话呢，电阻它的变阻值是什么呢？啊，它就是这样。R 分之一呢是什么呢？是你 R1 跟 R2 啊导数的总和啊。那这个什么？这个是这个在并联啊，并联这样的设计啊。那大家注意到一件事呢，我们这环境来讲的话，它不是只有这样子吧？对啊，它其他还有什么？它有串联跟并联啊。那所以这个地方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好，那我们既然有串联跟并联，我们就把这个串联跟并联啊，照这个规定义写一次啊，然后我们这边就加一个什么，这个就是有这个串联啊，所以就把它加上去啊。那因为我是做完串联之后呢，再并联啊，那你可以看到我们的表达变这样。好，然后接着我们就把什么，就把这个数学式调一下啊，就是这个是导数嘛。好，那所以我就把这边的值啊，右边一整串啊，右边一整串，我把它取什么？去导数啊，所以你要我就拿去除。好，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有意思的地方是，哎，这个东西呢就有点像什么？就有点像那个 Fibonacci 啊。那 Fibonacci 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说什么呢？啊，我们等下会去探讨这 Fibonacci 啊。但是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它的这个存在啊，就是有什么？有它的前一个跟前一个啊去取值的。好。这个例子呢，同样跟我们说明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啊，就是说我们今天这个求解啊，其实你可以用一个什么相对直观的方法啊，注意到我们讲这个直觉、简单啊，或是有效率，其实都是相对的啊。比方说，我们来稍微站一下程式语言啊，叫做 Ruby on Rails 啊，Ruby on Rails 让大家可以用一个很简便的方法去开发一个。看起来有点规模的城市啊，对吧？啊，那个，所以 Ruby on Rails 让激发很多人，大家想象的，而且让很多网页的开发者获得很大的信心啊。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Ruby on Rails 它是一个框架，那上面的程式语言叫什么？叫 Ruby 啊。好，那 Ruby 可以做很多事。那 C 语言呢，相对来说呢，哎，比较当时呢，很多这个。伺服器上面的网页啊，就是伺服器上面提供的网页呢，如果是动态网页呢，其实很多也是用 C 语言开发的啊。那这上面就当然就会有一些函数库啦，或者是有些副程式啊，哈，去工具程式提供让大家去开发网页比较容易。那这我为什么要讲这件事呢？啊，你可以发现什么事情？就是一个程式语言的效率啊，其实它不完完全取决它的那个什么。语法的这个弹性什么的哈，它也跟什么它的最主力的一个开发框架有关啊。那当然，Ruby on Rails 这个框架其实它在很多程式语言也可以用啊。比方说，你会知道这个有个东西叫什么，叫做 CakePHP 啊。那它就是把Ruby on Rails 的概念哈，重新用在 PHP 去实做一次啊。然后，所以你会发现什么事情呢？哎，Ruby on Rails 真的吸引人的地方呢，不只是 Ruby 程式语言的弹性啊，更大直接是什么？Ruby on Rails 的这个开发框架啊，吸引很多人啊。那当然，像我刚才提到，你可以用这个 PHP 去开发一个类似的一个框架啊，我们称为叫 CakePHP。那当然，用 Perl、用 Python 啊，基本上都可以做啊。那我们就会发现，这个效率其实就很有意思啊，就是哎，比方说像 Ruby on Rails，它开发是什么？它是开发的过程很有效率啊。那最终。的网Ruby on Rails 的网站上线的时候呢，就很难说啊。早期呢，Twitter 也是用什么用 Ruby on Rails 写的，后来发现Ruby on Rails 的程式在
规模一上去的时候呢，这个怎样，这个程式效能就差了啊、哦，所以后来就用多方式改写了啊、哦，改写方式改写了好几次啊、哦，然后最近的话就是用 Scala 啊、哦，就重新开发过啊、哦，那这时候你就说，哎，那这个 Ruby 就效能差，可是问题来，如果那一开始呢 ，Twitter 团队就用 Scala 来开发，如果一开始呢 Twitter 的团队就用什么用 Java 来开发，很可能 Twitter 这样的服务就不存在了。啊、哦，他可能错失他开发的时机了啊、哦！你现在这规模能够起来，其实也要什么？你要很快的去迎合这个不同的这个用户啦、使用者的想法，对吧？然后同理就是说，我们今天讲这个简洁呢，其实很重要啊、哦。简洁呢，其实是看你心中有什么，对应到什么啊、哦，或者你要求到做什么事。以这个电路来说的话呢，我们这边很显然，它有个什么？它有个对应的数学式。那你今天把数学式转换成递回的话呢？它是一个有机会用一个非常简洁方式去呈现啊、哦，当然你要把它改写成这个迭代方式也是可以啊、哦，当然就是你就要借助什么更多的区变数，甚至一些阵列啦或者机体呢去保存这个中间状态。好、哦，接着我们来看另外一个例子啊、哦，这个例子就讲这个数列的这个输出啊。哦这个例子很有趣哈，就是说我第一次看到的这个程式的时候呢，是在某一个考题哦，某一个科技公司的考题看到的哈。然后这个例子，这个题目其实很烦啊，但是它有个好处呢，它可以来测验啊，测验程式开发者的一个素养啊，尤其在西元里来讲的话，它可以同时测验什么递回啊，然后测试比方说对机体的掌握的观念啊。那所以我们今天也拿这个例子啊、哦，来做解释啊、哦。当然，在真实情况下，这样的程式要出现的机会很低啊、哦。要注意到一件事，就是说，像这边讲到什么电路的程式啊，哦、其实它在这个真实的世界上，它其实有很多存在的这个什么存在的这个机会啊、哦。但是在这个程式就不是那么大啊、哦。我们由这个范例来探讨程式的，就是西元程式设计的一些观念啊。哦好，先来看题目。这个题目呢，它有两个参，这个函数呢有两个参数，一个叫 i， 一个叫 n 啊、哦。那我们这边提到的这个变数都，这跟参数呢，它的形态都是整数啊、哦，就我们不特别提。然后注意到一件事，它的 function 叫做 p 啊、哦。那 p function 的话呢，注意到这边啊、哦，这边显然是一个什么？这边显然是一个递回呼叫啊、哦。但是这边有点讨人厌的地方是什么呢？这边呢，就是会有不同的 operator， 这个啊、哦，跟这个啊、哦，以及什么，以及小于。那我们把这个程式把它拆解两个部分。好、哦，第一个我们先来拆解第二行，这个第二行。好、哦，那第二行的话呢，注意到第二行的话，这边呢有点麻烦，我们要去知道这个and 啊、哦。这一个 and 写一个跟写两个意义是不同的哈，注意啊，这边帮大家复习一下。如果呢你写一个的话是 bwise， 注意啊，如果你只写一个 and 的话，它是 bwise and 啊。那如果你写两个的话呢，它是 logical and 啊。bwise 跟 logical 有很大的差异啊，就是 bwise， 比方说一跟零啊，如果你今天是 bwise and 一跟零的话，那到底是一先处理呢，还是零先处理？这不是重点啊、哦，就是因为一跟零啊、哦、做 bwise 的 and 的时候呢啊、哦，不管是一前面零在后面啊、哦，或者是零在前面一在后面啊、哦，得到数值是一样的。那如果说我们把这个 bwise and 换成 function a 跟 function b 啊、哦，也是有同样的事情，就是我的处理呢，我是不管 function a 的结果还是 function b 的结果啊、哦，反正对我来说的话，我的处理就是这样，这。两个数字求得之后呢，开始做 bwise 的 and， 但是呢，在 logical and 就不是。好，注意到啊、哦，在 logical and 有什么差异呢？来看一下 logical and 呢，它差异在什么呢？就是说，比方说你在画面中看到这段程式吧，这个有个 i 小于 n 跟 printf 啊、哦，就是 logical and。我们在处理的话呢，这有两个部分啊、哦。那如果呢 i 小于 n它是 false， 也就是在西元来讲它是0的话、哦、那后面的 printf 就不会执行到、哦、注意到、啊、这个东西很重要、啊、它是左边的值优先、哦、而且左边不成立右边完全不会执行到、哦、
然后反过来说呢，如果呢你把 print f 跟 i 小于 n 互换的话，啊，这件事会得到完完全不同的结果。为什么呢？我们回来查一下这个 print f 的定义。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print f 的回传值。这个 printf 回传值呢，它有很多家族啊，但是我们先不用管，其他的东西在做什么啊？它基本上呢，只要回传的时候呢，不管是 printf 也好啦 ，fprintf， 反正是在同一个家族的话，都有一个共同点啊，它回传的数值是什么？回传的数值是我印了多少个字元啊？当然有种可能是什么？一个字元都没印到的话呢，我就回传一个了，回传那个就回传那个负值啊。那这件事有什么重要的地方呢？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呢，这个 printf 一定会回传正的值，为什么呢？哦，不管 i 是多少，它一定会回传正的值，为什么？因为你显然什么？你显然有个换挡符号，所以它一定会大于零。好，换个角度想，当我把 printf 跟 i 小于 n 这个叙述呢互调的时候呢，啊，这个行为啊，以 bys 的 end， 它的行为是完完全全不一样的。好，然后。那所以注意到啊，这个 printf 的话呢，这边一定会存回一个非零值啊，因为这边有一个换挡符号。好，那接着我们来思考另外一件事啊，就是说这边的程式到底做什么事情啊？就是只要呢 i 呢是不小于 n 的时候啊，也就是大于等于 n 的时候呢，这边呢 i 绝对不会印出来啊。同理，它的这个 p 也不会做递回呼叫啊。注意到这件事啊。那接着我们再去推演啊，这个终止条件啊，就是说我们这个递回呼叫的终止条件是什么？就是 i 小于 n。好，那下一个要做的地方是什么？我们来拆解第三行。好，注意到啊，第三行呢，这边的重点在哪？它有一个 logical 的 or 啊 ，logical or 这个也跟那个 logical 的 and 有点像啊，就是你要去想什么？如果呢，你的什么？如果你左边的成立的话，右边就不会执行啊。就说，比方说这边是 true 啊，那后面是 false 啊，什么鬼，我就不用管它，就是只要前面是 true， 后面就不会做啊。这个是注意到啊，这题其实是在考你对什么吸引的认知啊。然后认真看一个事情在哪，就是我们刚才递回呼叫前面有一个 not 啊，注意到哈，这边有个 not 啊，这个 not。很重要哈，在哪里呢？这个，因为呢，你要确保说什么 p 的回转值哈，它一定要是 true 啊，就是它不是一定要啊不是零啊，我才有办法怎么确保呢？第二个 printf 啊，这个 printf 有机会被执行到啊，否则呢，因为前面这个例子来说的话呢，就是如果呢，我们这个。你把这个结果拿掉的话，你把这个 not 拿掉的话呢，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吗？那如果你拿掉 not 的话，只会怎样？只会印出只会印出什么 i 到 n 啊，就是 i 结束条件是 n 嘛，好，然后呢，所以比方说以刚刚那个程式来说呢，你做一个调整啊，你会发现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啊，就是说如果你把这个 not 拿掉啊，那你最终的程式的输出呢，它会显示什么？12345。但是呢，如果你把这个 not 留下来，你会得到什么结果呢？你会得到12345432。好，注意到啊，就是我们来看一下，怕你不太相信，我们来跑一次程式来看看啊。好，所以我们刚才这段程式，然后我们把它编译它，可以忽略一些警告。好，然后注意到这个结果哈，这个结果有点好玩，这个结果就是。12345，好，注意到啊，这边五，好，然后4321。那如果呢，我把这个程式码稍微做一点调整，我把刚才 not 拿掉 ，not， 好，注意到啊，这个从头到尾就改一个地方 ，not 拿掉，同样去编译它，编译完去执行，好，你发现这个结果完全不一样，它的结果是什么？12345，好，那你刚才回来想，刚才结果更早结果是什么？是12345432。好，然后这边5呢出现一次，然后呢，但是你把那个 not 拿掉呢，它的结果是12345。好，
所以你发现这题呢，为什么它会变成一个程式考题啊？其实它有个很显然事实嘛，这个其实很多很多点哈，所以值得我们去思考啊。在我们刚才这个看到这个程式哈，那它的结果哈，其实很有趣，就是有没有 not 好的行为，它完全决定了这个程式最终做的事情。好，然后我们来快速回顾一下。我们前面提到这个程式终止条件，就是整个递回终止条件是什么？是 i 小于 n 啊、哦，就是它的应该反过来写的哈，就是应该是递回陈列条件，这边写错字了啊，就是递回陈列条件是 i 小于 n 好，然后如果呢 i 呢没有小于。不是小于 n，也就是大于等于 n 的时候呢，这个递回就不再运作了啊。那整件事最难的地方在哪里？整件事最难的地方是这个 not 啊，它完全决定了什么？决定你的程式的行为。所以 not 的存在的时候呢，你会得到这个结果：一二三四五四三二一啊。那如果你没有 not 的话呢，有一段程式就不会执行到了。所以你可以回推什么事情？这一段。这一段的重点是什么？这一段的重点就决定了后面这个 printf 有没有机会执行到哦。所以你可以知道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在这个程式啊，它其实会分上半段跟下半段好，然后你可以知道一件事，就是上半段的这个一二三四五啊，跟后半段的四三二一，它其实是完全不同的行为。那你可以把这个程式码稍微做点修改。做点观察，比方说呢，我们就把它分成前半段，啊，我们前半段稍微标一下，比方说标成加一个井字，好吧，好，然后这边标成这样，一个标前面，一个标后面，好，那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个程式行为。好，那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呢？就是。我们提到这个递回呢，进入条件是什么？是 i 小于 n 才会递回成立啊。那反过来说呢，刚刚那个五呢，啊，刚刚还回那个五是怎么来的？五呢是后面那个来的啊。那如果我们把这个 not 加回去的话，把 not 加回去，那你会得到完完全全不同的结果。好，那你可以干什么事情呢？前面呢，一二三四呢是递回进度的，一二三四啊，然后后面是什么？是你在离开啊，就是我们的五四三二一是从后面的 printf 产生出来的。好，那这段程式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它就有很多变形题啊。比方说这个变形题是什么呢？就是假设你今天的输出是一二三四五四三二一啊，那五原本只出现一次，对吧？因为五是后面那个 printf 出现的，那如果你把它想要把改成什么，改成五想要出现两次，那你要怎么写？好，这个你看这个东西就很多什么，就很多衍生题目啦，啊，那或者说像把这个把刚才提到，就是说像这个 i 小于 n 跟 printf 这个顺序把它对调，好，看它会得到什么结果啊？这个很有趣，就是它有很多组合，好，所以这个在有些科技公司考试啊。在面试的场合就喜欢出这个题目啊，虽然它本身没有什么特别意思，但是关键地方是可以从中可以看到你对西语言的认知啊。最后呢，我们今天来做这个讲座呢，不是为了要考前猜题啦哈，虽然的确有些科技公司拿我们之前那个题目去测验啊，不过都好了，反正就是这个交流啊。我们今天想要做一个尝试什么，就是我想要。把输入的范围改变，好，我们刚才是一二三四五来，就 i 等于一，n 等于五去代入。那我们现在把它想要改变一下，我把这个输入呢改成什么？零跟 integer 的最大值啊，就是 int max 啊，这个东西定义在什么 limits 点 h 里面啊。这个 header file 其实有定义说这个整数的这个上限啊。那这段程式呢，我们稍微来执行它，那。我们来快速看一下这段程式啊，这段程式跟刚才的程式基本上是一致的，只差什么？只差这个范围啊。然后我们现在用的硬体平台是这个，
就是我们用的是在64位元的 Intel 架构哈，S8664 的平台哈做测试。那你可以发现一个有趣的事情啊，就是说这个程式一直执行，然后执行到后来的话，它遇到 segmentation fault 啊，然后这个 segmentation fault 在这个如果你是用这个中文的环境呢，你会得到一个讯息叫做程式记忆体区段错误啊，那这个数值会有一些落差哈，比方说你看我在共比列出的东西是2621920，然后在这边来讲的话是261821，好略小啊，不过没关系，这个。这边的 segmentation fault 它是什么意思呢？它其实就是这个 stack overflow 啊。那当然你也知道另外一个知名网站啊，就叫 stack overflow 啊。我们这边讲的基本上是它原始的意思啊。因为呢，我们的 function call 它会涉及到我们的递回呼叫，它会涉及到 function call，而且这 function call 的数量啊是很多的。那每一层呢都有变数啊存在这个 stack 中啊。然后呢，你每次呼叫也要保存这个回传位置啊。那你可以去推算啊，然后这边有几个给大家一些重点提示啊，就是比方说我可以通过这个 ulimits 点减 s 去变更啊，变更这个 stack size，对啊，就比方说你可以看到现在的大小啊，现在预设大小是8 mega 啊，然后你可以做一个估算啊，就是估算说这中间有几层啊，然后再一样在我们这个。你所不知道 C 语言里面的函数呼叫片呢，其实我们有一个估算方式啊，再依据这个 X8664 的 ABI 哈，就是 Application Binary Interface 的定义啊，依据这个 calling convention 呢，回传地址要占了8 byte 啊，然后呢，我们这个输入啊，就是我们的输入值嘛啊，输入值 i 跟 n 啊这两个参数呢，它的空间核占了8 byte 啊，在那个 Linux 下，好是占了8 byte，加起来8 byte，然后接着是我要传递的区域变数啊，就是帮给这个 printer 用的位置啊，这边啊，就是这边其实是什么？这边是保存区域变数用啊，那这边的话讲，它要占了8 byte 啊，然后 P 呢也会有回传值哈，它就占了这个4 byte 啊，所以你会发现每一层的递回。它需要占用32 byte 的空间啊，那你做个快速的估算啊，就是8 mega 等于这么多 byte，然后你把这些数值呢拿来除以32啊，它的总量是什么？它的总量就是262144啊，然后呢，这跟我们看到的结果呢有一点落差啊，但是一般来说它会比较小。那你说为什么它的这个为什么数值会不同啊？因为你的 stack 啊，就是你的 stack 其实呢在你的C 语言程式执行的时候。已经有个空间了啊，已经占用一些空间了。也就是说，你现在递回程式看起来好像只有一个啊，但实际上，你已经有一部分的那个 stack 被用了啊。那当然你会知道哪些被用到，比方说，包含说 main 啊，包含说一些西装探 CRT 啊所占的一些空间，都会对 stack 啊占用一些必要的空间啊。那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去参照这个。ABI 啊，就是这个 S8664 ABI 的文件，好，那它有跟讲一些范围，好，就是说哪些地方是在作业系统来讲要保证它要有的，好，那你也可以用这个 GDB 啊，搭配刚才那个实验，好，比方说我们就再做一个小实验好了，实验，好，那我注意到编译的时候呢，特别加一个 dash g 啊，表示加入这个 debug message。然后我们在哪里呢？我们在这个 P 这个方选，好 break 下来，好，那接着我去执行它，然后执行没多久呢，就遇到什么？就遇到中断点啊，画面中看到这个中断点，那你看到这边数值21483647，好，这是什么？这是整数的这个上界值啊，就是依据我们这个。执行环境，当然以这个例子来讲，Linux 啊，它执行什么？里面它的整数的上限啊。那当我带入这个数值的时候呢，啊，这个你就会看到什么？看到它这个 breakpoint 就发生了啊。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
那这边来讲的话，跟你提示什么呢？这个东西我们就所谓的这个叫做 stack frame 啊，就是那这个 stack frame 呢，你可以看到说它里面就有一些数值啊，相对来讲，但会跟你的在你的电脑里面执行会有一些落差，这是正常的啊。那这个数值呢，对应到哪里呢？对应到的其实就是刚才讲这个 function call 啊，它的那个数值的范围。我们快速看一下。好，我们如果看得更细之后呢，就是我们都知道，就是说在 Linux 执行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个，事实上我们的程式其实在虚拟机体，在绝大多数的情况下，你是不可能碰到实体机体啊，只有在某些特别的条件下啊，你才有机会碰到实体机体啊，在绝大多数的环境都是用虚拟机体，而且这些虚拟机体它是有被固定的配置空间。所以，比方说，在这个32位的架构，它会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啊，什么8048000啊，就是表示什么，从这个程式从这边开始。好，注意到这个只是一个示意图啊。那其实，在新版 Linux 已经有些落差了，这边讲的是比较旧版的，好像 Linux Kernel 2.4啊。那为什么要特别讲这个东西呢？因为呢，我们这边的 stack 增长，好，注意到哈，这边实际上 Linux 是有保留一些空间啊，去。像有 stack 跟 heap 啊，那这边我们要去看的地方在于说什么？在于它的这个 stack 怎么变化啊？这也是你为什么要去用 GDB 去掌握啊，掌握这个什么？掌握这些数值啊。然后比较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编译器的最佳化有可能导致不同的结果啊。比方说，我们稍微记一下刚才的数值啊，刚才那个执行完的数值呢，它是在它的遇到 segmentation fault 是2619，好，68，好，我们稍微记一下，好，前面是就是前面是261，好，然后它我们记它的数量级啊，它是26万，好，然后接着我们来把这个东西呢做一点调整，好，我们不要用 O2，我们用 O3，然后呢你再执行同样的程式，好，你就发现有意思的地方出现了啊，我们刚才是261嘛，对，好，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数值就不一样，对不对？这边数值变成52，好，52万，好，然后这个东西就比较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表示说，在我们编译器的最佳化的过程中，好，它很可能会改变到什么？你的 stack frame 的行为啊，或者说 stack frame 的那个展现方式啊。那所以呢，这边以这个例子呢，其实要来提醒大家哈，就是编译器的这个最佳化啊，已经跟很多人想象不一样啊。我们不能用直观的方式去看到程式啊。以这个系统软体的观点来讲的话，我们看的程式的不是只是程式的演算法是对的，不只是程式从演算法到实作本身这个转换啊，这个设计上是对的啊。我们不能只看这件事，我们还考虑到编译器啊，编译器的最佳化、作业系统环境啊，以及什么，以及整体在特定时间内。他的这个行为是正确的，在下一个时间点，他还是要正确的啊。这件事呢，就不是那么容易的。那你要所知的东西就非常多啊。那特别提醒大家，因为有编译器的最佳化啊，导致呢这个递回在实作层面的话呢，其实他行为哈，很可能会有很大很大不一样啊。那这个是一个改图啊，在推特上有时候会看到一些有趣的改图啊，那就是有人把这个理科学的东西改图改成这样啊。这个最早是有这个的哈，就是什么有一个人抱着百科字典，然后有一个蝴蝶嘛哈，然后反正有人把它改成这样啊，所以你看到递回这个程式就像这样哈。我们刚刚那个程式其实也有这种意味啊，我们可以 i 等于零，n 等于五带进去啊，所以你会知道结果是12345431啊。那接着呢，你把这个数值变大啊，比方说12345到100啊，然后109，然后9998，然后到一啊，然后有意思的地方是。当我们这个程式呢，用一个整数上界带进去的时候呢，那因为我们依据刚才那个计算，还记得刚才那个计算吧？刚才有一个计算过程，对不对？那事实上呢，因为每一次的递回的呼叫，它都有个成本，所以在这边来讲的话呢，如果你是没有做过特别的最佳化的话，你在预设8 mega 的 stack 空间，你只执行26万次。但是呢，如果你打开编译器最佳化的话，你可以把这个次数提升到什么？提升到52万次，
换言之呢，就是每一个 stack frame 在最佳化的条件下，它其实变小那接着呢，我们来探讨这个递回的这个程式开发。好，我们帮大家点出一些思考的重点啊。那这边的话呢，就是这份文件哈，这个是CMU 的一个教授他的那个课程教材了哈，他就跟大家讲说这个递回的程式开发好，然后那这边的话就是，比方说这个一加二加三啊加到 n 好，或是一乘二乘三乘四好，这是什么？这是阶乘啊。那其实你可以看到说，虽然在运算的行为是不同的，但是它都存在一个规律啊。你如果认真看，你会发现这规律在哪里？我们先不用管这个 operator 啊，不管是加也好，或是乘也好，那这个 operator 都存在一个共同点，就是它有个交换率，对吧？啊，就是说，注意到这个是讲整数啊，浮点数是不存在交换率的啊。但是就是说，在 IEEE 754的浮点数，它是不能直接交换啊，它可能会得到完全不同的结果啊。但是我们讲的整数呢，是比较这边讲的整数，在数学上定义它是可以交换的。那既然可以交换呢，那也可以有结合，那你可以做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啊。所以你看到这个规律，就是我在做这个运算的时候呢，我可以 n 加上这个啊，你先把一加二加三加四加到 n 减一啊，这结果存下来啊，再去加 n 啊。那同理呢，这段过程中呢，也可以干嘛？也可以先做n 减一，然后再对什么一加二加三加到 n 减二啊，这结果。好，那你发现什么？这过程中就是一个什么？一个递回定义，那这个行为呢，就跟我们在数学上的表现呢是相似的。那有一个极端例子，就是刚刚提到这个核内塔啊，核内塔的话，你如果用递回方式，你可以有机会用三行可以写完啊。那当然反过来说，你如果用这个 iterative 方式啊，这个迭代方式，就要考虑到非常多的那个议题啊。这个我们刚刚稍微提过啊。然后这个核内塔很有意思的地方是。像我们刚才那个例子啊，就是突然开不起来啊，反正就是你可以在那个网上找到一些视觉化啊，视觉化的一个呈现啊，然后整个核内塔的那个式子很有趣啊，就是它有趣的地方是它就是它的行为啊，其实就是我们中间的暂存区要在哪里啊，它就有这句话啊，其实在讲这件事。好，然后呢，再来是什么呢？再来是有一个东西，就是我们前面提到啊，就是tail code recursion 啊。那其实上不是只有 tail code recursion 啊，事实上还有好多种形式哈，把这个东西切得更细啊。然后，但是一般来说呢，递回呢可以分成两个主要的方式哈，一个叫 tail recursion，一个叫 head recursion 啊。那认真看这个东西啊，tail recursion。在这边来讲话呢，你可以看到说，这个结束条件就是 n 等于什么 n 等于零啊，才能结束啊。然后呢，我真的在做递回在后面，然后 head recursion 是什么呢？就是说，你看啊，我在这边来讲话呢，我同样我有个结束的事情呢，这个我们讲的 head recursion 就是说，在你做真正的事情之前，你就做递回，这叫 head recursion 啊。那 tail recursion 是说，我看我做事在这边做，对吧？啊，然后递回是在最后面。然后注意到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说，虽然主要有 tail recursion 跟 head recursion 但是编译器能够做最佳化的空间呢，往往是只能针对 tail recursion 才能做最佳化，或者做那个什么，做我们这叫做 TCE 就 tail call elimination 就是说你去把这些东西缩减然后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很有意思的地方是，在递回来讲话的，它很容易去胜任就在数学表达。Binary Search 是一个很有趣的例子Binary Search 这个演算法的提出来，在1940年代就被提出来但是真正能够验证 Binary Search 的程式码是正确无误，过了多久呢？将近过了18年才正，就到1960年代就是。1950年代末期才能把它验证这样子这个 binary search 在1940年代就被提出来
就当时这个电脑都还不是很厉害的年代就被提出来，但是它能够被充分验证，就几乎过了快20年，巴耶利社区它存在，其实它的演算很单纯但它实作呢，其实有非常多议题很难写出正确程式码，比方说呢，我们把这个常常会出错的程式码把它列出来，就这一段。我们都知道，就是说，巴耶社群呢，它的概念很简单嘛，就是说，你今天有个数列或一段连续的记忆体，我先把它的总长度找出来如果我知道总长度的话，那我就把它切成左边跟右边。那左边呢，再继续怎么切成左边的左边那左边的右边那同理，我原本一开始切成的右边呢，就是把右边的左边跟右边的右边那你从一个等分切成两个等分，两个等分切成四个等分，四个等分可以切成八个等分那以此类推，你就是切到什么？切到你不想要切的等分为止然后我们去找的时候就比较单纯就是如果呢这个东西是排序过的话比方说我们今天是1到100那你要去找某个数值是52那我们就开始去判断1到100，我们的中间是什么？就50那52有没有大于50？有那显然我们左边就不用找。对，就是你只要找大于50到100之间的，然后50到100的中位数是多少？是75。那我们就要去判断就是52是不是坐落在50到75？它显然是坐落在50到75，所以75到100这个区段呢，我也不用去比较这个概念很简单。可是为什么它写程式会出错呢？注意到这一段，这段呢，你看到它就是讲这个什么？讲这个找中位数。那我们中位数的找法是左边加右边除以二像刚才例子来讲的话，就是什么？一百嘛，一百就是一跟一百，然后加起来除以二，这乍看没什么问题，但是有难的地方在哪里？左边在右边有可能遇到什么事会发生？Integer overflow，对，不要怀疑这边我们在这个一样在你所不知道西元的那个数值系统其实有讲到这篇就这样 Integer overflow，所以注意到这段程式码呢。在实作面是有缺陷啊，注意到哈，实作面是有缺陷啊。不过我们先忽略这个细节，只是想提醒大家，程式开发真的要顾虑很多议题好，那我们来看到这边的这个实作哈，那这边实作呢，显然它是一个段 Java 程式啊。不过没关系，我们还是可以用西元方式去理解它好，然后你可以看到说这边有一个 search 就是我要给定一个连续空间，一个阵列，然后它叫做 A。然后我要去找特定的数值，叫做 key 那我们一开始呢，先去计算这个总长度所以在 Java 里面来讲的话，你去把这个阵列的属性 length 找出来，就是表示什么？叫这个空间那我的索引值呢，就从0到 length 减一然后呢，我就呼叫我的 help function。那我的 help function 注意到这一段这一段呢，它显然是一个递回呼叫为什么它是递回呼叫？你看一下这边有 help，那这边有 help 好，那整件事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我们的想法呢，就刚才讲，我们把它切成两部分那所以我每次在控制东西在哪里？每次在控制东西就是左边跟右边那接着呢，我们去找我们的 key 是不是坐落在特定的范围内？然后认真看这个段这段好玩的地方在哪呢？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个。比方说呢，它的结束条件其中有一个什么？如果呢，如果你的左边大于右边表示什么？表示你的输入是错的那这个东西就不用做下去了好，那如果你没有遇到这样的一个条件的话呢？我们先找出中位数就是给定左边跟右边找出一个中位数。那如果呢刚好这个 key 就是在中位数所指向的这个的位置里面就是中位数你的索引值是给定一个中位数当做索引值，那刚好呢那一段那个基体空间呢里面的值呢就是 key 那我就回传什么？回传我找到了就在中位数的位置那接着你就分两个就是分成什么？分成 key 有没有大于这个然后就会分成一左一右所以在这边来讲话呢，显然是什么？它是找什么？它是找偏右边的那同理，如果是另外一种状况，就是找偏左边的那你可以看到这件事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我们原本呢把一拆开成二，
二才改成四，四才改成八，其实这样其实是很麻烦的过程啊。但是你可以发现说，用递归呼叫的话，这件事就变得非常的单纯啊。好，那另外一个就是一样用那个用递归啊，可以很好去表达的例子就是这个睡醒。那睡醒最早是由这个 Mandelbrot 啊 Mandelbrot 提出来的啊，然后他在十几年前过世吧？哎，不对，那时候没多久，就是好像12年过世的。好，那反正他在大概是6年前吧，6、7年前过世啊。然后不是6、7年前，他是10年过世的啊，所以距今8年了吧？啊，然后这个 Mandelbrot 呢，他其实还有寻找一个规律啊，这个规律其实很有趣啊，就是说其实他的这个程式啊。像你可以画面中看到这个图片啊，那这个图片呢，你可以看到说，哎，这个东西看起来真的还蛮复杂的，对吧？就是这边有红色啊，然后慢慢变浅，然后呢，这边又变什么？这边变成那个绿色啊、蓝色啊，然后睡醒呢，本身它会有一个相似度啊，你看这个东西啊，就这样，就像小孩子的头部嘛，小孩子的屁股这样，对不对？啊，然后如果你再继续往下看啊，这个每一个部分呢，都会相似啊。像这边也会有个头，然后一个屁股，对啊，那就这样连接下去。好，那不管睡醒怎么样的变化呢，它基本上都有一个数学式啊。它的数学式很单纯，就是说呢，每一个序列啊，就是在 Mandelbrot 的序列里面的啊，它的下一个序列怎么来啊？从前一个啊，你把它平方，然后再加一个数值啊。那一开始呢，就是一个常数值，叫做 c 啊，然后。这个东西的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我们的数值啊，这个 c 就变很重要。c 呢，它是一个复数啊，不是正号负号那个负啊，是那个什么？是那个 complex number 啊。那我们都知道一件事，就是说复数的运算呢就变很有趣。比方说那个 i 啊，根号负一叫做 i 嘛，好，i 这个数呢，它就是什么？它没有实数，它只有虚数啊。然后 i 的平方等于多少？i 的平方等于负一啊。那负一的平方等于多少？等于一啊。那你可以看到一件事说，我们今天的从这个什么，从虚数到实数啊，就透过这个运算，尤其做平方运算，就可以从虚数到实数啊。那你开根号的话呢，有机会就从那什么，从那个实数变成虚数，比方说负一开根号就变成 i 啊。然后这个东西的定义啊。它其实就是一个像是这样的一个数学定义啊，那它在实作面呢，Mandelbrot 用递归啊，其实就可以写出一个什么，写出一个相似啊，相似的一个，就是你可以做一个练习啊，就是它其实可以写出一个相似的那个递归表示法啊。那接着我们来继续看下一个例子啊，那下一个例子呢，就来探讨这个Fibonacci 数列啊，这个东西很经典啊，咱们来快速来探讨一下。这个例子实在太经典哈，导致呢，Fibonacci 甚至有个杂志啊，叫 Fibonacci Magazine 啊。那 Fibonacci Magazine 呢，它就是专门来以前有出版哈，我不知道这个现在的状况怎样啊。就说我读高中的时候有看到这个杂志哈，那他就在讲说，这个 Fibonacci 呢，它东西很简单，但是它的东西演化下去呢，会导致很多很复杂的一个状况啊。它的定义很简单，数学上定义很简单，就是说。它的这个 index 零的时候是零啊，那 index 一的时候是一啊，然后呢，index 二的时候等于多少呢？等于一啊，这东西怎么来呢？每次呢都是从两个加总啊，比方说你看零加一等于一啊，然后1加1等于二啊，2加3呢等于五啊，然后3加5等于八啊，5加8等于13啊，以此类推。好，这个东西呢在求职的过程中呢变得。我讲的不是讲的求职，不是找工作那个求职啊，是那个 evaluation 啊，就是说你在计算这个 function 的时候呢，它是一个中间就涉及到一些很有趣的问题啊。那因为这个东西实在太多人去探讨了哈，所以它有很多不同的解法啊。那常态来说的话，它的解法就你可以用递回的方式去解答，也可以用迭代啊非递回的方式啊，甚至有些公式解、近似解啊，甚至你可以用线性代数排列组合啊，有非常多的方式。好，那我们这边取几个
案例做探讨。你可以看到一件很有趣的地方是，用了地回呢，你就可以把它视作成非常单纯啊，对不对？就是说，比方说它的这个零跟一的时候是数学定义啊，所以这零的话是吧？零的话是回传就回传零啊，输入一的时候又回传一啊，所以这是数学定义啊。那这个地方也是数学定义，对不对？然后就说 n 减一跟 n 减二啊，然后这个东西呢，我们在前面有提到啊，就是说地回呢有可能只有呼叫一次自己的啊、哦，那这边来讲话呢，它就呼叫两次的啊、哦。这边你们看到，这边有呼叫一次，有两次啊、哦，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说它的这个整个数值的增长哦会变得很快。那如果呢你要用非递回的方法去写的话呢，就会显然会变得很麻烦啊、哦。你一定要去干嘛？你要去记录前两个，对吧？啊、哦，你要记录就是前两个数值啊。哦然后呢，你还要能够去计算啊，它的数值啊，所以大概试做的方式大概像这样啊，就是你先去计算啊，那一开始呢就给零跟一啊，零跟一，然后接着你就该去加总啊，好，那当然你可以把程式码稍微改写成这样子啊，就是你把上面这个 for 回圈呢，把它改写成 while，然后稍微做调整，看起来稍微比较精简一点啊，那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最终呢。我们产生出来的程式啊，用 iteration 的话长这样啊，长这样的话呢，其实乍看之下，它跟数学上的定义就是这样，就不是那么直觉的哈。为什么它跟数学上的定义不是那么直觉呢？因为在于说你的中间的什么变数的那个使用啊。好，然后注意到呢 ，tail recursion， 我们刚才不是提到 tail recursion 啊？然后 tail recursion 呢，它怎样去解决问题是？是想要把刚才的那个实作啊，注意到刚才的实作啊，递回实作，这个递回实作呢，这边跟这边啊，那我用 n 减一带进去，跟 n 减二带进去的时候呢，都还要再额外再计算啊，就是 n 减二啊 ，n 减三啊，那同理呢，这个 n 减二带入的时候，你还要去计算 n 减一，哎，我想说 n 减三 n 减四啊，对不对啊？你要做这样的操作啊，然后。当然，最后呢 ，function code 这个成本啊，其实很多哈。那我们有没有可能呢，让这个 function code 的数量啊减少啊？然后，所以我们回想到我们刚才提到这个东西啊，就是我们有提到这个什么，有提到这个 head recursion 跟那个 head recursion 跟 tail recursion 啊，我们想要把原本这样的程式啊，就说你看啊。这边做一堆递回之后，我才做运算。好，我把它改成这样。我做了一堆，我做了运算之后呢，我做了很多操作之后呢，才继续我的递回。好，来想一下这个东西要怎么写。好，注意到这个改法。好，这边来讲话呢，我们把这个原本 Fibonacci 呢是只有一个什么，只有传入一个参数叫做 n 啊，我们把它做稍微修改。好，我们把前两个也一口气把它带进去。好，所以我可以避免。重复的计算，好，注意到这边，好，我这个 A 跟 B 呢，分别代表前两个，好，然后那依据数学定义呢，啊，如果是 n 的就等于零的话呢，我就是回传什么，回传 A， 好，然后就表示什么，表示我没有值了，好，就把我现在的东西传过去，好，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啊、哦，这个注意到这段程式乍看很短啊、哦，但是它一点都不简单。这个东西难在哪里呢？难的地方在这里，好，就是呢，我传递的时候呢是传什么？是传，因为我们的定义是 Fibonacci 的定义来自什么呢？来自，比方说你看这个8怎么来？8是3加5得来的，好，同理13呢是5加8来的，好，然后我们在传递的时候呢，注意到啊。这个 tail recursion 有很多种写法啊，这边只是其中一种写法。我呢把这个什么，把这个值加起来啊，加总起来啊，然后所以你看到说，这其实怎样，就是求下一个好，然后呢我再把什么这个啊，你看，所以你看这个如果是第一个，这是第二个啊，那这个就是第三个啊，你看这个，然后这是第二个啊，第一、第二啊，二在这里啊，然后再是第三个。A 加 B， 好，然后如果说你单纯只
用那个树状图去看的话呢，好，那整件事会变得有趣啊。比方说，原本最一开始的这个递回是这样子啊，就是说我每次计算的时候，就是如果用五代进去的话，这边就是有四跟三啊，那我们要换成这个图啊，五去代入的话就有四跟三啊，那同理呢，四代进去的时候就是有三跟二啊，三代进去是有二啊，然后一去定义的话，这个一跟零呢，这是终止条件啊，那同理呢，二呢这边也会有个终止条件啊，一是终止条件，然后这个零也是终止条件好。那你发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在这个画面中可以显示啊、哦，比如说那些二是计算来的，同理，比如说那些三也是计算来的啊、哦。可是呢，这个比如说二重复计算了几次？我们来算一下啊，一次、两次、三次啊。比如说那些二这个东西计算了三次啊、哦，那同理呢，比如说那些三计算几次？一次、两次啊、哦。那所以，我这些都涉及到额外的这个重复的运算。在 tail recursion 注意到，就这个版本，tail recursion 的实作呢就变成有趣啦啊！你看啊、哦，如果是我用501代进去啊，就是看我一开始用这个零跟一代进去，好，那接着到这一层的话呢是11，然后这边什么12啊，23、35啊，然后我就可以回传什么？回传这个5啊，好，那整件事呢就变得非常有趣啊，就是说呢。虽然呢，这个东西看起来像递回，但是它的行为呢，就像一个什么，就像一个回圈啊，它不是一个很复杂的数量结构，它不会随着这个规模增加，然后大幅变得很复杂啊。像我们前面讲到那个，像荷内塔粒子啊，对不对？它的总移动的总量是什么？二的 n 次方减一啊。那如果说呢，那样的程式有机会啊，注意到前提是有机会，有机会用 tail recursion 的时候。改写的话呢，有机会可以降到这样，好，那整个的复杂度就会可以落差很大，好，然后底下呢是一个典型的一些那个实作方式，哈，可以把这个就是加速这个递回的那个运算，哈，然后呢，这边就会提到用一个方式，哈，就是用这个矩阵变换，好，那底下这个一样，好，这个东西也是这样，也是有那个也是有个。定义式啊，你看它这个啊，你看这个东西怎么来啊？2n 加一项的话是什么？是 n 加一项跟 n 项啊，去相加啊，相乘啊。然后这边有一些参考实作啊，那这个就稍微先跳过哈，就是你可以看到什么？就是我们想要来评估哈它的那个时间复杂度啊。那我们刚才可以看到说。我们如果只看 recursive 跟那个 tail recursion 啊，其实你刚刚说光是这两个落差就很大啊。一个呢是二的 n 次方啊，就是你会随着你的量树状结构增长啊，它其实增长非常大。但是 tail recursion 呢，就像一个什么，就像你平常用这个回圈一样啊，或者用这个 iterative 方式啊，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线性的方式。然后。我们如果再继续来分析啊，就是说我们这是以这个实际跑程式来看的话啊，那你看说紫色这一条呢是什么？它是那个单纯的递回啊，你看它增长非常快啊，因为它的复杂度是什么？是二的 n 次方哦。那你看说它增长非常快。那如果呢你把这个 recursive 跟那个什么跟 iterative 去比较的话哈，你可以看到这个落差非常大哈。那而且如果说你有使用上面讲的一些最佳化方法哈，它有机会是把复杂度降到 log n 哦，知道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突破哈，所以你刚刚说这个数值来讲的话，如果是从那个一百万哈，我们来看的一百万以内哈，你看到这个数值的变化，好，然后甚至呢还会有一些什么，就是这边来讲话顺便补充一些资讯哈，还会有一些。整数，比如那是运算啊的一个什么一个快速解啊，直接讲结论好了。这边呢就会有一个快速解在哪呢？是这啊，就是最终的这个快速解啊。这个你已经想象的已经不太一样啊。但你刚刚说有这样的一个快速解之后呢，啊，整个运算就差异很大啊。那你刚刚来讲的话，这边有什么？这边有位移啊，然后这边是那个。这个什么？这个是取魔术的
取那个取余数的那个 mod 的运算哈。然后，那你可以看到说整个那个数值分析啊，已经数值运算量已经差异非常大哈。那这个就是一个另外一个特例啊。那当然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就是显然这边这个时间复杂度就不一样啊，这个就不会依据你的 n 大小哈。那大家时间复杂度是一致的哈，虽然花的时间可能不一样哈，因为这涉及到你怎么去处理这个数值啊。那这个例子呢，跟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启发，启发在哪里？就是说呢，递回的程式啊，关键的地方是你怎么去用啊。然后呢，如果你可以用到就像是这个 tail recursion 啊的一个机制的话啊，注意到啊，你讲这个 tail recursion 啊，如果你可以把这个程式呢，把它改成的 tail recursion 的话啊，在实物上运作，尤其是考虑到编译器最佳化的情况下啊，那其实它有把给你一个很好的一个效能表现啊，完全是不会输给这个非递回的版本啊，甚至在某些情况下呢啊，你用递回实作的程式呢，有可能会比啊没有处理过的这个那个 iteration 方式来得更有效率啊，这是很显然的事情嘛。比方说我们把这个版本啊，这个 tail recursion 版本呢，跟上面啊，上面这种的运算比较来讲的话呢啊，其实你会发现说，它本质上的啊，它不会有什么会有什么差异啊。好，那接着我们来继续探讨啊，另外一个例子，就我们这次讲座花很多时间讲一些例子啊，因为递回的观念其实老实说没那么难。但它怎么用啊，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挑战啊。那么我们就来看另外的例子啊，来看这个字串反转。好，这个对，好，这边已经帮你画的重点啊，就是其实我觉得在大学教书这几年其实蛮有趣的啊，就是开始有一些科技公司啊会拿我们的教材啊当做这个考题的哈。那所以有时候上课的时候就在也会去标一下哈，这个哪东西是参考题哈。这个其实也不是什么考前猜题的啊，但是就是说，我们有越来越多材料是公开可以存取，就像今天这个讲座一样，公开可以存取啊。你可以去看线上录影啊，你也可以看这个文字啊，你甚至可以参考我们的讨论区啊，然后大家相互学习啊，这蛮好的啊，不管是在学校啦，或者说在科技公司啊，我觉得这都是蛮正面的事情啊。那我们来看这个案例啊，这个案例呢就叫字串反转。字串反转要做什么事？就比方说 A B C 这个字串，你把它写成 B A，那个 C B A，就这么简单。好，但是呢，难在哪里？难在条件。如果呢，你在反转字串，比方说反转 A B C 这个字串的时候，你需要额外的空间。好，比方说先配置一个空间，把 C 写到某个地方，然后再把 B 写到另外一个空间，写到你给新的空间的第二个位置，然后 A 再写到你给定的新建立的空间的第三个位置啊，一样可以完成，对啊。但是它有个问题是什么？这样的东西就不是 impress 啊。我们为什么要强调演算法本身要 impress？注意到为什么要强调 impress 啊？很多时候是强调什么？就是空间的效率啊。比方说想一件事，就是说，假设今天排序，对，就是这个空间呢，假设有一百万个数字。那你要把这个数字从小排到大，或者是从大排到小。如果你在排序过程中你需要额外的空间，那你可以想到一百个整数，那你就要配置100个整数的另外一个100整数的空间啊。所以你需要200万个整数的空间才能够做完你的排序啊。这个就是这样的演算法，就这样，就相对耗费空间啊。然后呢，这边我就额外。就这边就有一个要求，就是这样，你一定要 impress 啊，你不能配置啊，就是不能配置一个新的空间啊。当然，这个题目没有写清楚的地方是啊，你可以用 stake 的空间啊，但是你不能配置什么？配置一个，就是你可以用 stake 空间啊，但是你就是你的 stake 空间是只能给递回用啊，不能给递回以外的地方用啊。然后呢，再来是另外一个要求，就是递回啊。那这个题目呢，就其实很麻烦啊。那说真的哈，多数的情况下哈，就是在
你在大部分的那个自创反转的时候呢，你不会看到这种题目啦。说真的啊，你会看到它实作方法会有非常多种啊，但一般来说不用这样实作啊，因为这样的实作有点麻烦啊。但反过来说，比较麻烦的话，在尤其在台湾的科技公司，有时候就喜欢考这种题目。好，那接下来看一下，在这之前，我们来先来看一个东西叫 swap 啊，因为我们要反转这个自创嘛啊，那反转的时候呢，它是不能用额外空间嘛，然后我们再去想，哎，我要怎么在原本的空间啊去反转啊，好，那我们先写一个最简单的 swap 啊，注意到呢，在 C 语言里面呢，永远的参数的传递都是什么 call by value 啊，实际上 C 语言贵格书根本没有 call by value 这个词啊，因为传递的参数永远都是传递数值啊，传递一份副本啊，不会有什么 call by pointer 这种东西啊，这 C 语言是没有，它传递东西就是个副本啊，好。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啊，就是说，所以呢，你为什么需要一个指标啊？这为什么需要指标来操作呢？因为呢，如果呢，你今天想要改变的数值呢是integer 的 a 跟 integer b 啊，如果你不用指标的话，你会发现问题是什么？你改变到了副本啊，但是正本没有改到啊，那所以呢，你需要什么？你需要传递一个指标，这个指标呢指向你原本的正本啊。虽然指标本身就是传递过来的 a 的时候，它是一个副本啊，但是它取出来啊，注意啊，这个叫什么？叫 dereference 啊，或者说我们称为叫什么 value of 啊，就是虽然 a 作为一个指标，它传递进来的时候呢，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数值啊，然后它是一个副本啊，数值的副本。但是呢，我把它 dereference 的时候呢，我就得到对应的集体空间啊，那就是正本啊，那我就直接干嘛去变更正本的内容啊。那这边的例子来讲的话，实作相对单纯啊，还是稍微讲一下啊。我先把什么，把这个 a 把 dereference 放在某一个啊，把它写入的嘛，写入指向 a 的那个空间啊。然后呢，最后呢，再把什么，再把 t 刚刚存下来的 t，也就是原本的 a 啊，把它写入到哪里？写入到指向 B 的空间，好，那这个东西就是做出一个 swap 啊。但是问题来了，我们呢能不能去避免区域变数啊？这显然呢，我们这有个 T 叫区域变数。那你要怎么实做呢？啊，那我们这有个小技巧啊，你看到这个小技巧是这样，就是说两数相减，对，a 减 b 会得到某个值，然后把它存在 a 啊，然后呢，然后再把注意到啊这边。A 已经更新了，对不对？好，你把更新过的 A 再跟 B 相加，好，会得到什么？会得到 B 啊。然后呢，你把更新过的 B 拿去减掉 A，会得到什么？会得到 A 啊。所以这个就很有趣啊，对不对？好，就是你会得到说，这个本质上就是什么东西？本质上它就是一个差异啊，对。比方说这个五跟三啊，我们看一个实际数字，五跟三，五跟三呢相减，它得到二。你把这个二拿去补上三，对啊，就是说拿把你看五跟三，对啊，那相减是它的差距是二，然后呢，我把三加二就不等于五，对，那把五减二就等于三，好，所以你就是这样子操作。好，但是这样的东西有个问题，就是什么呢？这个问题呢，就是会有可能会有异位的问题啊。好，然后。所以呢，我们把它改写啊，把这段程式码呢改写成用 bywise 的操作啊，这个 bywise 的操作。然后我们这时候呢用到一个什么？用到一个 exclusive OR 啊，SOR 啊。我们用这个 exclusive OR 之后呢，基本上上面那段程式码都可以搬过来啊。但是这个好处是什么？这个呢跟你多少位元没有关系啊，你也不用考虑什么 integer overflow 这种问题，不用考虑啊。好，然后接着我们再继续看啊，我们要怎么实做出刚刚讲的这个。impress 的这个自创反转啊，那我们来快速看一下，我们的想法是这样，就是说呢，假设我今天有个自创呢，叫做 A B C D E F 啊，那就结束啊，那我们把尾巴啊尾巴跟这个 now terminator 把它换掉啊，然后呢，然后一直换啊，所以你看它就是你看到注意到这个东西啊，我一次呢就是首尾啊。首尾互换啊，然后呢，再把它转过来。
好，那你一直转呢，就是转到什么？再把它转到中间啊，对，看那个 A，然后这个 B 啊，然后再 C，啊，在中间的时候呢，再把什么？再把这个东西呢，再把换到最后面啊。那你要从怎么把这一步呢转换到后面去呢？啊，那其实它也是这样嘛，这边转过来，转过去，再来啊，到这边啊。那这个程式呢，好玩的地方在哪里呢？它的行为呢，就像这样啊。你刚刚说这边有个 A B C D 啊，那我把什么 E D 那过来转啊，然后呢之后呢，这个之后得到的东西是什么 A B C E D 啊，那一样，我再把什么，再把这个，就把它变成 A B E C D 啊。所以你看，你认真看这个 E 就好啊，那个 E 啊一直在转啊。然后呢，这边来讲话呢，这个一已经在这里了啊，然后之后再变成这个，好，那这个过程中呢，就是一个改变的过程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实作方式啊，这个实作方式呢，演算法描述的时候已经有点麻烦了啊。然后我们在实作的时候呢，这个东西也有点麻烦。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啊，先来看一个东西叫做结束条件啊。所以结束条件是什么呢？显然呢，如果这个字串啊。字串呢，它就是一开始就遇到 null terminator 哈，表示什么？表示我根本没东西需要反转，所以我就停下来啊。或者是说呢，它就从那里只有一个字元，比如说 A，接着就是一个 null terminator，在机体的表示法 A null terminator 表示什么？表示要结束啊。那我也是回传一个，我就结束了啊，因为这东西不需要反转。好，然后呢，接开头是 S 啊，那我 reverse 的时候呢是 S 的。首尾互换啊，首尾互换之后呢，再换这个啊，好，然后这样的写法呢，有一个很显著的问题啊，这显著问题是什么？它的时间复杂度是很大的啊，那是这个 N 平方。好，我们再继续看这个程式啊，刚才提到这个程式呢，就是如果你用这种方式啊，就是这个方式其实还蛮单纯的啊，这个方式也不是单纯的，就是说它是。比较直觉的哈，首尾互换，然后换嘴换尾巴啊，然后一直在换啊，换到它摆在中间之后呢，就是 now terminate 之后摆在中间，再把它放到尾巴啊。这边的话呢，你可以看到一件有趣的地方在这里哈，就是我们这边设计的东西就是一次的交换，以及什么包装了好几次的交换啊。那怎么说呢？你看啊，这个 reverse 的呼叫几次？一次。然后这边还有什么？两次啊，你至少呢会有什么？至少会有，我讲错了，应该是你会遇到三次啊，三次的 reverse 啊。那这个至少三次的 reverse 呢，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就是说你可以看到说它的这个时间复杂度啊，会是差异很大。好，那接着呢就有一个变形的改法。啊，就是说去，所以说为什么科技公司有些科技公司很喜欢考这个题目啊？就是因为这题的变形啊，就不是那么，就是它的变形呢，长得样子就很奇怪啊。好，我们来看下这个例子啊。这个例子的话，就是说呢，我们的代入的方式是这样啊，就是说我们有个 reverse，然后我先建立一个 recursive function，这叫什么？叫做 IV call 啊。这 IV call 呢，注意到我们用到前面的技巧。我们前面技巧什么呢？就是我们把之前的数值把它存下来啊，也就是说，我今天传递的时候呢，不是只传递给 S 啊，像这刚才这个例子啊，就是你看到这个就是在这带入的时候呢，它第一回是带什么？就带一个参数啊。那我们就不要只带一个参数，我们把什么？我们把我们的 head 啊，我要从哪里开始互转啊，就是我要哪里开始。转换顺序啊，我有开头啊，那以及我现在指向的我要到哪里啊？那这样的话呢，有这个小技巧在哪里？这个小技巧就是说，你从头到尾就不用去输代入我就不用去计算我的字段长度啊。所以注意到啊，这个实作的有个小技巧，就是说我给一个开头啊，然后我给定一个 index，但是我就不用呼叫 strlen 这种 function 啊。因为你呼叫 strlen 的时候呢，你应该可以顺便做某些事情，好，所以你看，
我在计算长度的时候呢，一并呢去交换啊，交换资源，好，然后认真看这个哈，所以我一开始呢，我就是什么，我给定一个开头，好，那我的 index 是给它升到零，好，然后呢，好玩的地方在这一段，只要呢你的什么，你的开头呢，啊，开头要只要你所指的资料啊，它现在不是 null terminator 啊，也就表示它是有效之串的话呢，我就怎样，我就跳一个啊，所以一开始 s 在这里啊，我的 index 是零啊，下一个呢我跳到一啊，然后呢之后呢就会继续往下走到什么碰到 null terminator 为止，好，那好玩就要在这一段啊，这个只要呢你看啊这个 end 啊 end 怎么计算的？end 的计算呢，其实是最后一次的 index 减一啊，所以这个你看做到最后面的时候呢，这边可以得到一个什么？得到一个真正的长度啊。那我呢，演算法还是跟上面是一样的啊。注意到啊，上面这个演算法，上下演算法其实是一致的啊，只是实作的手法会差很多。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个什么东西呢？就是我们这边，如果你看啊，这个 end 除以二啊，这边。它是什么？就这一环嘛，啊，对，你说你的这串总长度在这里啊，那我的 end 在这里啊，那所以这个东西有意思的地方在什么呢？我们去交换东西在这一段啊，所以从头到尾最难的地方其实这一段程式码啊，我真正去交换资源的地方在这里，那这个实作的技巧在哪里呢？就是。概念其实是一致的啊，只是呢，我们避免什么？我们避免呢去，像这边的问题在什么？这边其实我们不知道啊，我们在不知道这个字串长度的前提下啊，我去逐一的去什么？去互换啊，有点像你去做的啊，说这种 bubble sort 的野马啊，你找到你边界为止啊。那可是呢，这个做法的话，有意思的地方就在这里。好，然后呢，如果呢不是前面这个条件啊，就是说你看最后呢，我就还会传一个什么，它的 IDS 减一啊，就是表示你的那个什么，表示你的，它其实这个东西就是字串长度啊。那你可以看到说这个好玩的地方是这样的时间复杂度呢，就从这个 n 平方啊降到这个 big O n 啊，这个就是实作上的一个差异啊，然后我们再继续看啊，另外一个例子，另外例子呢就是，比方说我们 find 这种程式啊，怕有人不知道 find 在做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哈，find 其实它的功能超级强大哈，尤其是 GNU 版本哈，注意到哈，如果你是 GNU 版本的 find 啊，那它可以做非常多事啊，find 在 BSD 的系列，就在1980年代 BSD 的基本上就有 find 的工具啊，但是这过了30年啊，有巨大的改变。Find 呢，其实它不只是可以找到东西、找到文件、找到特定档名啊，找到特定的这个形态啊，甚至你可以干嘛？你可以要求它去做啊，执行特定的参数啊，所以它的 main page 非常复杂啊。但是我们这边只讲最简单的功能，比方说呢，我想一下什么东西可以给你看啊，比方说这个。好，然后这个东西是什么？它是一个 close tool 啊，怕你不知道，我快速讲一下啊，它是一个工具，可以帮你产生那个脱圈啊。所以，比方说这个目录啊，这个目录下它有好可以 config 这个目录下有好几个档案啊，所以你用可以 find key config 啊，那它就去显示。显示呢，你可以看到一件有趣的事情啊，kconfig 这个目录下，它有好几个档案，比方说这个 lkc 点 h 啦，zconfig 点 h 啦，它有一大堆档案，对不对？啊，那底下呢，其实你发现底下还有子目录，这边呢有个目录，显然它是个目录，为什么？因为底下还有档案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呢？目录底下还可以有目录啊，子目录底下还可以有再子目录啊，然后子目录底下呢，除了有子目录以外呢，也可以放档案啊，但是呢，一旦呢它到最后一层的时候，在这里，像 ESP 啊，它是个档案，档案底下就不能再有目录了啊。所以你想，哎，这件事光是这个描述本身听起来就像什么？听起来就像
听起来就像这个地轨嘛，对不对？啊，你看到木路底下有子木路，子木路底下还可以有子木路啊。然后子木路底下呢，除了有目录以外呢，它也可以放档案啊。但是到了档案之后，它就不能有子目录啊，它就一个结束条件。所以我就其实我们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就是去用递回的方式啊，找到什么？找到刚才讲的观念啊，就是说目录底下的目录啊。那我把它穷举出所有的目录，然后之后再把最后一个目录，最后最深那一层的目录里面的什么档案把它印出来啊。好，那你可以要是我们呢这边有一个要求哈，这边有两个方式，我们可以看一下。OpenDIR，好，注意到这个 OpenDIR 呢是，它是葛怒的那个哈，就是在 GDBC 啊，它在 GDBC 有实作啊。那除了这以外呢，它也在什么，在4.3 BSD 啊，包含说 Pages 啊，Pages 2001啊也是存在的啊。好，来看一下这个 OpenDIR 做什么事啊？OpenDIR 呢？顾名思义，它就是打开一个目录啊，那它还有一个对应的，就是一个相似的这个方式叫 FD OpenDIR 哦。那这两个东西的差别在哪？哦，FD OpenDIR 呢，它是有给定的 file FD 啊，就是给定的 file descriptor 啊。比方说你已经打开某个档案啊，所以你会得到一个 FD 啊。那从给定这个 file descriptor 去得知一个目录的结构。好，这边的话，我们用的是 name 啊，就是用这个给定的一个字串啊，去得知它的目录结构。那注意到这边有一个结构体叫做 DIR 啊，DIR 这个结构呢有一点复杂啊，就是它里面包含的资讯量呢其实还蛮多的啊。它里面会包含哪些资讯呢？我们稍微瞄一下，希望它可以包含说这个比方说目录名称啊，那诸如此类这种啊，目录名称啊，目录。就是 DIR 内这种资讯啊，然后这是 Open DIR，那我们再看绿那个东西叫绿的 DIR，注意到一件事啊，这个绿的 DIR 它的输入呢就是 DIR 结构啊，然后这个在 Unix 的实作呢这是很常见的事情啊，我们再回来看一下啊。OpenDIR 它回传的方式一个 DIR 结构，注意啊，大写的 DIR 啊。然后呢，这边呢绿的 DIR 的时候呢，它输入东西是个大写的 DIR 结构啊。然后，但是它回传的时候呢，是一个什么？我们称为叫 Directory Entry 啊，就是它缩写叫什么？缩写叫 DIRENT 啊。注意到这个不能念。不能念什么 direct，真的不是啊，这是叫 directory entry 啊。然后这 directory entry ent 表示 entry 意思啊，它顾名思义是什么？就是一个结构啊，就表示这个啊，就是 directory entry 啊，它表示什么？一个结构的一个进入点啊。那这个结构的进入点呢，就有非常多啊。比方说什么 inode 啊，inode 是在档案系统的描述啊，所以就说我们在我们的档案系统来。在储存档案的时候，它不会只储存档名跟档案的内容，不是那么简单啊。它事实上会有一个 metadata，我们稍微瞄一下，inode metadata。在 Unix 的档案系统的设计啊，它的架构稍微复杂一点哈。这有很多历史因素啦，所以有时候你乍看的时候看不太懂是正常的。那你这时候就可以看一些图片啊，去说明。方说这边呢有一个 IBM 的文件啊，那它讲的这个档案系统的实作啊，那你可以看到说这边，就是我们真正储存档案的时候呢，它不是直接存在这个档案系统里面啊，实际上它的存法呢是会切割成好几个部分啊，所以比方说你会看到说它会切割成所谓的 data block。比方说，我的原始资料是 A B C D E F G，一连续到 Z 啊。那可是我存的时候呢，要考虑到这个硬体储存空间的特性。一般来说，硬体储存空间呢，它都会有一个区块啊。像硬碟来讲，会把硬碟切割成好几个部分啊。
它会有 A 这一区、B 这一区、C 这一区，好，那所以我存的时候呢，我就描述我同时用的我这个档案需要用到 A、B、C 三个区啊。同理，另外档案它需要 S、Y、Z 三个区啊。那我用这个，所以我档案会先切割啊成不同区，好，然后呢，我们在档案的读取、写入这些过程的话，就读取也好啦，写入也好。我们基本上我们的操作呢，不会是对所有的 block 操作，往往呢我们只操作什么特定的那个 block 啊，所以比方说呢，你的原始内容是 A 到 Z 啊，A B C D E F G 一直到 Z，那我从头到尾想要把什么，把 I 啊一个档案里面的 I 的字元换成 J，或者把 I 这个字元呢变成什么，变成一个空白，那所以我从头到尾只要找到什么，找到 I 这个字元我坐落在哪里就好。那换个角度想，我需要一个额外的资讯去描述资料啊。那描述资料的资料，好，注意到啊，你需要一个资料去描述资料，对吧？好，这描述资料的资料听起来有点老舍，对不对？好，那我称为叫 metadata。那一旦呢，你有这个 metadata 的话呢，你就可以继续再想，诶，那这样我就可以有效率的去操作档案了，对不对？好，比方说，我今天想要去复制一个档案。我的复制档案呢，从这个档案，比方说 A B C D E F G 到 Z 啊，那我复制档案的时候呢，我复制方式有很多种啊，我可能想要复制一个档案里面的前100个 byte，前面的一 K 啊，或者说我只想要移动到中间啊，我去复制从中间以后的内容啊，或者我从头到尾只想要移到最尾巴啊，然后尾巴的签章签名啊，或者说必要资讯取出来。然后再复制到另外地方去。那从头到尾呢，你就不需要把每一个 block 走过一次，你只要跟 metadata 打交道。好，那描述 meta 就是描述这个档案的内容，这些 block 资讯呢，我们称为叫 inode 啊。那这个 i 的意思是什么？i 就是 information 啊，就是它的全名就叫 information node 啊。所以我们用个树状结构去表示这个资讯啊，表示说，包含说档名，包含说档案占了多少个 block 啊，甚至做一些检索啊，就是说怎么去加速，比方说上一次读到哪里啊，这样的一个资讯啊，这种称为叫 inode。所以呢，你可以看到说什么呢？你可以看到说，在这个城市的，在这边来讲话呢，directory entry 里面就有一个什么，有一个成员叫做 inode number 啊，那这个 inode number 就可以一路让你找到 block。然后呢，再会有一个对，就是会有一个，会有一个东西叫 not offset 啊、哦，这个注意到啊，这个东西有点难，请你自己慢慢看这个 main page 啊、哦，然后再什么，再来是对应的记录里面它有多大的资料啊、哦，然后它包括它的那个形态啊、哦，然后以及它的档名啊、哦，那这时候你可不可以有些疑惑啊、哦？这个疑惑你会觉得 open dir 它回传的东西是什么呢？它回传的形态呢，叫做 dir，对吧？啊，而且它应该是什么？它是 pointer to dir 啊，struct dir。那你有没有发现这件事有点奇怪？为什么我不让 open dir 直接回传 directory entry 就好，而是我先回传一个 dir 的结构，然后呢，你再透过什么？你再透过 read dir 把这个结构带入，然后你再回传一个 directory entry，你再从 directory entry 里面得到这些资讯，你不觉得为什么 Unix 要做那么复杂的事情啊？这个我以前也不是很懂啊，但是后来又看了一些资料，终于有一天顿悟了啊。这个东西呢，其实不难，不常，不少见啊。比方说，我们叫 fopen，你认真看 fopen，它回传的东西叫什么？叫做 file。好，这个东西很重要。这个东西重要的地方在哪里？你看啊。Pointer to file，注意到啊，真的我们要讲的应该是 pointer to file 啊，它是一个指标形态。指标形态在一样的硬体架构上，它其实宽度是一样的啊。就比方说你是64位的电脑，那它的指标形态啊，这个 pointer type 就多大，就是64位元啊。同理，你在32位的电脑上呢，这个 pointer type 它就是32位元啊。所以换个角度想，fopen 得到的传回值。在一定的硬体架构，它已经是固定的，就是什么，就是你的 database 多大，它就是多大啊。
好，那下一个问题是什么呢？下一个问题是，最终我们，比方说我们 F open，对，F open 当然我们需要打开档案啊，为什么我的传回形态是一个什么？是一个 pointer to file。那你们想过一件事，你从以前到现在都没有对 file 的内容没有直接拿出来看过吧？对啊，就是你写很多程式都没有看过啊。所以事实上呢，这个整个大写的 file 就是一个什么对档案处理的一个抽象层。好，我再讲一次啊，我们 fopen 也好，fread 也好啊，这些操作往往呢，我们针对的东西像是什么？我们针对一个 pointer type，这个 pointer type 指向一个 file 指向个 file 的结构。这个 file 的结构会随着作业系统，会随着硬体架构有很大落差，但从那你不用去记这件事，你只要知道什么事，你只要知道说作业系统以及它所属的这个西元执行环境提供一个包装，它把这个档案的操作包装起来，你不用管档案怎么制作出来。同理，这个 OpenDIR 也是一样，OpenDIR 呢，你去打开一个目录。目录里面很多资讯啊，比方目录底下有子目录，目录底下有档案，目录底下也有可能会什么，会一些额外的一些 inode 的资讯啊，那怎么去描述这个目录啊？在不同的作业系统，在不同的档案系统，它往往都有可能有很大的落差。但是一样，我们这边来讲的话，我们提供一个 pointer to structure dir 啊，然后把这个东西包装起来。所以这个东西我们确保说它 open dir 得到的值是一个在固定的硬体下绝对是固定的输出。那我们得到这个值之后呢，它就是一个什么？就是一个打目录操作的一个包装。好，之后呢，我再把它什么？再把它带入到绿的 DIR 作为一个什么？作为一个参数。好，这时候呢，你再对它的这个 directory entry 把它取出来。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呢？在西元的命名惯例是这样，跟作业系统跟所属环境有关的，我就给它一个大写的结构体。表示什么？表示这个东西呢是跟词作是相关的啊。然后呢，小写这些 structure 呢，基本上呢在文件里面有定义的时候呢，相对啊，在 Linux 上有去定义的话，你就可以把它里面的结构的成员取出来啊，去做特定的操作啊。所以注意啊，这个本身就是一个在作业系统词作的一个抽象啊，就是所以你就看到说，其实当时他们就有那种智慧啊。要能够跨越多种平台，又要兼顾效率很多程式语言是它可以跨越不同平台，比如 Ruby 它可以跨越很多平台但是它又不能去好好的去展现特定平台的一个特性。一旦它需要展现特定平台特性的时候，它往往就是这样，就可能会有一些效能上的这个困难啊，就会变得很大的一个取舍嘛那你又要封装啊，又要有效率啊。那在西元的策略是这样啊，西元策略就是说，它某些地方给你一个封装啊，比方说这个啊，像这个，比方说这个 DIR 结构、file 结构也是啊，它是词作者去做啊，所以它可能第一版有三个成员，第二版有4个成员啊，就看你的需求，你就定义好几个。但是不管怎样，我都可以让你直过去啊。那最终呢，我提供一个什么？一个进入点啊，让你存取到什么？存取到这个资讯啊，所以为什么这称为叫做 directory entry 就这样哈。好，然后呢，接着我们再继续看，这边呢，我们绿的 DIR 的时候呢，它就是给定一个什么？给定一个 DIR 结构，好，把它必要资讯取出来啊。那这边值得一提的地方是，它有一个 reentrant 的版本，好，注意到这个底线啊，不是 recursive 啊，是 reentrance，就是允许什么？允许 reent 就是可以做那个 reentrant 啊。好，所以就是说注意到这两个不同版本啊，就是一个有底线 R 的跟没有底线 R 的啊。好，那它的差别在哪里呢？它的差别在于说这个如果是绿的 DIR 的话呢，因为它在存取过程中会有什么？会有一些共享的啊，或一些共享变数，它有可能改道啊，所以它会导致什么？就导致在多执行序的情况下，有可能这样，有可能结果是错的哈，就会导致那个 race condition 啊，然后就要讲到 data race 啊，然后再是这个，如果有底线 R 的话呢，它是可以做到什么？在多执行序的情况下，也可以确保内容是就是不会使用到这个共享变数啊。那这两个东西差异在哪里呢？注意到啊。
这个差别就在于说，我今天带入的结构呢不太一样啊、哦。你看啊、哦，原本这东西是有个绿的 dir 是一个参数的啊、哦，但是绿的 dir 底线 r 的时候呢，它就不是只有一个参数了，它有额外的吧，额外有两个参数啊、哦，尤其是最后面那个啊、哦，这个来表示什么？最终的结果啊、哦，这个就是避免什么 data race 啊、哦。好，然后呢，这个大概有点概念之后呢，我回来看程式码。那这个程式码呢？注意到啊，这东西叫 list dir 啊，然后呢，这个 list dir list dir 它在哪里被做递回呼叫呢？在这里啊，你看这个 list dir，然后这边呢，这边做 list dir 啊。好，我们先来把这个程式跑过一次，来观察一下这个程式的行为，然后我们再讲解。好，我们写个 main 还是哦，比方说写一个，好，把刚刚那个目录带进去啊。好，然后忽略刚才一些错误啊。我这边有个执行档叫 dir 啊。好，那接着呢，我就执行我的 dir。然后这件事呢就很有趣了哈、哦，就说你看到、哦、这边的结果，这边有什么？这边有LK 西点 H 啦，有这个刚刚提到的什么 lib 啦，啊、哦，对不对？它都有印出来啊、哦。所以这件事呢跟我们刚才做的这个这件事呢，哎，印出来，对不你会发现什么？它的行为啊、哦，行为是一致的。虽然有点小小落差啊，在这个资料处理方式有点落差哈，但是在新闻面是一致的哈，就是说我今天可以读到什么，读到这些档案啊。好，然后呢，这个东西呢，好玩地方在哪里呢？我们接下来看这个的递回啊，这个的递回呢就在什么，就在目录底下的目录啊。好，下一个问题在哪呢？下一个问题是我们要去想啊，就是说这个程式。这个程式呢，其实它的实作来讲的话呢，是这个程式呢，哈，在实作面啊，其实有一些问题啊，底下你可以看到这个哈，就是讲这个它怎么做，我们等下对照看哈。啊，不过我们先不讲比较复杂的 case 啊，就是说点跟点点啊，就是目前跟上一层啊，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程式的那个设计啊，最后是把这个。打开的这个目录，把它关闭啊，这没什么特别，我就不讲了。我们来讲这一段，你要使用到这个绿的 dir 的话呢，你需要打开这个，就是要去 include 这个 dir entry 啊，directory entry 这个 header 啊。好，然后呢，我们一开始呢，先什么？先 open dir 啊，得到一个 dir 结构啊。注意到啊，这件事本身跟什么？跟你用 fopen 是一致的啊，就是在 Unix 里面把 file 把 directory 啊、哦，把这东西包装成什么？包装成实作相关的一个结构体，然后你存取的时候永远只用什么 pointer to directory，pointer to file 方式存取，而不会去直接去改到里面的那个member 啊、哦，这样确保说我们在提供必要的封装啊，这刚刚提过了啊、哦。好，那如果说你开不起来的话，就结束啊、哦，这没什么好提的。好，下一个问题。啊，这最好的在这里哈，就说呢，我们今天呢给定个目录的时候呢，它不是那么单纯，因为目录里面可能还有目录啊，所以我们要怎么去找出这个目录底下的目录呢？这件事呢就很好玩哈。好，所以我们先做什么事呢？我先把
最上面那一层啊，就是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就是说你看啊，K config 啊，我给定的叫 K config，我们就称为这最上层。那里面呢还会有子目录嘛，对不对？两个这个子目录叫，好像又打错。然后它子目录叫做 DPS，对，这是子目录啊，所以它就是下一层啊。那但是它还有上层，对不对？叫 sdialog，好，你看到我最上层叫 kconfig，下一层叫什么 lsdialog 啊？那最下一层叫做 depths，好，这个目录啊，那目录里面还有档案。好，那接着呢，我们来做什么事情呢？我就是去把这个资讯提取出来，好，那当然一样啊。如果它开不起来的话，那么我们也结束啊。那我们呢，依据刚才描述，我们再复习一下刚才那个什么那个绿的 DR。那我们刚才在绿的 DR 的时候呢，它会回传一个 directory entry。好，然后这 directory entry 呢，对我们来讲最有用的地方就主要是两个，一个是 type，一个叫做一个叫 filename。那注意到它的命名啊，它的名字叫 filename 啊，它的意思是 filename，但是它名字叫做 D 底线 filename 啊。好，然后呢，这个所以我们取出什么？取出目前这个形态啊。好，然后接着你看啊，这件事很好玩啊。你看啊，这个一开始呢，一开始会有一个 directory name。对啊，这个 dname 啊，然后呢，我把这个 dirname 带进去啊，然后找到什么？找到它的那个对应的这个 dname 啊，就是它的那个什么，它的那个 filename 啊。那注意啊，这个 dname 是讲这个 file 哈。好，那我就找到它的那个 file 好。然后，如果呢，你的形态是属于目录的话啊，注意啊，你的形态是目录啊。那注意到这个是用 and 操作啊，这个 DTDR 就是 directory type 啊，然后而且呢，它是什么？它的目录是什么？是 DIR 啊，就目 DIR 的形态，而且呢，它的名字啊是这个啊，就是属于这种特殊的点点啊，还是点的话呢啊，那这件事就有点趣味了哈，就是说这个趣味的地方在哪里啊？就是我们要去想啊，它的那个什么，它的那个进入条件啊，这个目录底下呢会有目录嘛啊？那目录底下会有目录的时候呢，我们去做什么事情呢？我们去开始找啊，再把刚才东西把它找出来啊，就是要找出像刚才这个结果，什么结果呢？看一下这个。就是它最后呢会拼出一个很长很长的目录，对不对啊？那这样一路延续下去啊，所以我们要先确保呢，我们最终展开出来的东西呢，它会不会超过什么路径的最大范围啊？那这个东西很重要，就是说我们路径范围在这里啊。好，然后呢，如果呢这些东西都是符合的啊，就是说它这个目录是合法的啊，我们展开的目录是合法的话，我们把我们刚才做出来的 pass 啊，这里啊，注意到这个 pass 啊，然后呢，我们把，比方说原本是 kconfig 是第一层，那我们知道它底下有个东西叫什么 lsdialog 啊，我们把这个东西什么带进去，好，那所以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呢？目录底下有目录，好，然后呢？一旦呢，它到了不是目录的时候，比方说到这里啊，档案的时候呢，它就结束了，那就不会再会有递回了啊。那我直到我去做下一个什么，下一个，就是直到我离开为止啊。那这样子有什么好处呢？就是我就可以一路的这样递回啊，把这个目录底下的档案把它扫出来啊。当然，这个程式呢，它不是那么理想啊，其实它有一些问题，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最终版的东西长什么样啊？最终版的程式码呢，跟这个东西有点差别，快速看一下，我把它抓下来啊。
那前面的东西都是相似的哈。那这个的城市呢，就是关键的地方是在我们有刚才有提到嘛，就是这个，其实我们还要考虑到这个。刚才的城市码呢，其实有一个，就是有这个啊，就是判断什么，判断点跟点点啊，那只是我们把那个实作方稍微改一下而已哈。这个其实它的那个做法是相似的啊，那我们来把它跑一下。把那个东西改进去，所以它是 home2。然后你可以看到说这边就列出来啊，就是列出这个列出那个实作啊。然后这个城市呢不是那么优雅啊，所以你发现问题对吧？哈，这个城市怎么点点点啊？然后其实你应该把最后一层的点跟点点把它过滤掉啊。所以刚刚那个城市呢是存在一些缺陷的啊，那你就可以去想哈，就是说你可以对照这个城市码看一下。哪些地方要调整啊？其实这个修改不难啊，就是再加一个判断条件，把这个特殊的点跟点点去掉啊。好，那你可以看到一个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我们今天用递回的话呢，就可以有机会呢把这个在相对短的程式码去实做一个 find 的功能啊。那如果你反过来说，如果不用递回的话，你要怎么写这段程式码呢？那你就要有一个记录状态的一个的函的变数啊，然后这个 file system 比方说呢，你想一件事，就是说，如果你今天不用递回的方式，你要怎么写程式呢？啊，那你就要有办法去追踪的东西，就不是只是最上面底下有几个目录，而是目录底下的目录。那目录底下的，比如说目录底下的档案，我这边结束啊，然后我要知道我要回的要怎么回到这一层啊，然后要怎么回到这一层啊，就是你又变成说你要有能力去记录啊，记录什么？记录你的那个你的状态啊，然后呢，你甚至还要去记录说这个它返回是哪个型，就是返回是从哪一层到哪一层啊，那这个过程中呢，写出来程式码就显得会比。你画面中看到这一段，我来得更长啊，这个就是在过程中要特别去注意的地方啊。所以我们要注意的地方是说，递回的程式呢，它其实不见得最终一定会比较简洁啊。只是说，如果你的描述刚好是你演算法刚好也是很列出来也是很简单啊，那有机会呢，就可以把相对列出来简单的演算法用递回哈，写出一个有机会是一对一啊，或者一个相对直观的一个描述法啊。那接着我们来看这个 merge sort。那 merge sort 跟我们前面讲这个 binary search 啊，它的那个什么行为就非常像了哈。然后那这边就有一个一些教学啊，写得非常好哈。我们来开始看一下，就它就有包含说有这个什么，有这个 D，就是 merge sort 它怎么运作啊。然后帮它快速复习一下。所以，比方说呢，你一开始呢有什么？有这些资料，有这些数值，我想要把它做排序啊。那排序的做法呢，就是呢，我就先把它切割，啊，两两一堆切割啊。切割完之后呢，我就开始排序啊。我说这个五六一三啊，然后这个七跟八我就排序。那二跟四啊，它不用特别排，我就把它排放下来啊。那接着下一关是什么呢？下一关是注意看那个五六。一三啊，那我就五六一三的时候呢，我就把它合并啊，所以我排序完合并，然后呢，我再把这个七八二四啊这个东西呢，这样也是做排序合并啊，
那接着就是1356跟2478啊，那一样就是把1356、2478，然后排序，再把它整合起来。所以为什么它叫 merge sort 啊？就是我一开始呢做的事情是什么？是切割，像这个画面可以看到的，我这切割，对，3382743啊，跟右边那个982还有10切割成两组。然后再把382743这个切割成3827跟433啊，然后后面有9跟82再切割成10啊，那你可以切到后面的时候，应该3827433980对啊，然后就开始两去合并，那合并的时候呢是排序的啊，一同理43跟3合并的时候是排序，也就是说它的顺序是3跟43，那9跟82合并的时候是9跟82啊，然后接着干嘛？2738。343啊，在合并的时候一并做排序，然后如果你看这个程式码呢，就很有趣啊，就是说，真正很不好写的地方是 merge 啊，merge 就是说你给定两个什么，给定两组数值啊，两去的数值，然后呢，我一边做合并的时候，一边做什么，一边做比对。我们先忽略这个 merge 这一段啊，merge 这是算 merge sort 最花时间的部分啊。可是呢，好玩的地方是说，我们今天呼 merge sort 的时候呢，它的行为你会发现，意外发现这段是它把它切割成两，就是两组，对，左边那组，右边那组啊。它在做这个递回呼叫的时候呢，它的行为就跟什么，就跟我们在前面讲那个 bind search 的时候很像。好，所以我们先扣掉 merge 这个部分啊，你会发现什么？我呢先做什么？我先做左边的递回，再做右边的递回啊，然后呢再干嘛？我把这个东西都切割完之后呢，我就用 merge 啊，就给定一个数值范围啊，然后就把左边跟右边啊，就是排序。那最终呢这样子做完之后呢，就会得到上面这个做啊。这个东西有趣，如果你去写一个非递回的版本，我们来找一下非递回的版本，看一下这怎么写啊。非递回的版本呢，就真的还蛮长的啊、哦，你要写成这样，好，然后非递回的版本，这是其中一个实作。好，注意到啊，这段程式码不是做这边的啊，这个程式码还蛮多的啊，这里啊，所以你看到这个非递回的版本呢、啊，它就是我们先忽略这个什么，忽略这个。Node 哈，其实它就是那个 Node 描述啊。好，然后呢，你会发现什么事情呢？就是我们非递回的版本呢，其实就程式码长度就长很多了，对吧？啊，然后更难的地方是什么？更难的地方是你要去追哈，看这边有一层 for，对，然后这边有 while，然后里边还有很多条件啊。那这里面又有 while 啊，所以你会发现什么事情呢？就是说，而且这里面还有什么？还有那个 function call 啊，那个什么？这个方序叫做 move before one 好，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说，我们这个非递回的版本呢，就把这个递回哈，就所有的递回，你其实都可以用非递回方式去制作，但是它的那个程式的深度跟复杂度就差很多了。好，那接着我们来看另外一个东西哈，就是说，merge sort 呢，它的这个复杂度分析呢，跟你的这个实作层面啊，有很大的关联。它的演算看起来没那么复杂啊。但是你要去分析它的复杂度啊，其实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那这底下呢，你可以看到说，这边来讲话，它的这个时间复杂度呢是什么？是这个 n log n 啊。那 merge sort 它的实作方式有很多种，它的实作呢，它需要额外的机体空间去描述，比方说我们在合并的过程中啊，我们每一步还记得刚刚在描述吧啊，就是说我们在每一步呢，其实我们都需要，其实要配置空间啊，然后于是就会有一些 merge sort 的变形啊，也就是说我中间的空间能不能把它省下来啊，减少空间的使用然后这也是影响到这个本身实作的那个对实作会有影响好，那我们再继续看，所以注意到一件事是说，我们今天讲这个递回不要把递回当做一个很神奇的东西啊，虽然有时候
尤其在科技公司的面试，有时候会考这个哈，因为通常出这种题目可以测验到蛮多东西的哈。然后，但是比较麻烦的地方是，你知道吗？就是有些题目就是有些题目就是出的比较刁钻一点啊，所以你可能当下答不太出来哈。就是说，偶尔还是要去写写题目了哈。然后接着我们来跟大家探讨另外东西啊，叫做这个 Map 60。那这我们之前我们学生有做个报告啊，这个报告没有做完啊，还有很多改进空间啊，不过还是有东西可以值得看一下。Map 60呢，最早它是来自这个 Google 啊，Google 的这个论文，然后他的想法是这样啊，就是他想要提出一个设计上的一个思维，那这个思维的话就是说。像 Google，他们常常就需要解决非常大量的那个资料啊。那这个大量资料呢，往往他做的事情都很单纯，比方说排序啊，比方说找出 DK 的大的人，找 DK 的大个啊。比方说，像比方说我们找那个颁奖，对不对？好，颁奖你要从全校里面找出成绩最好的学生，然后提出来颁奖，对不对？这就是一个演算法，找出最高分的学生。哎，那找出第二高的。都找到第三高的学生，你不觉得奇怪？找这种演算有什么用？哦，这东西大有用途啦！啊，你想就是说，比方说大学联考，那现在叫什么？现在叫做学测跟指考啊，反正就是这种东西啦啊。然后在升高中叫什么？是统测啊，反正就是这东西。然后你想一件事哦，假设呢全部的这个第三类组的考生啊，假设有10万名好了啊，我们假设啊。我不知道现在有多少考生了，我已经忘记了。那假设全部第三类组的考生有10万名，那台大医科呢是第三类组的学生的第一志愿啊，这是毋庸置疑的，这过了可能过了20年都一样吧啊。然后那问题来，台大医科呢录取人永远就是这么少嘛，好，所以你看啊，10万人，然后台大医科呢录取呢，假设今年录取100人啊，那。我们要去想啊，因为读台大医就是台大医科呢，他录取100名啊。那当然有人是分数可以上台大医科，但是他放弃，对，他去读台大电机啊，就去台大资工啊。会不会来读台大资工？我很存疑啊。就是很久很久以前有这种人啊，就考上台大医科的，放弃来读我们台大资工啊。我现在应该是不会有啊。好，那这个题外话了啊，就说这个啊问题来，我们看10万人啊，然后台大医科只录取100人，那。这是我们就要分析啊，因为有人读了会放弃啊，那所以我们就想啊，假设有人可以上台大医科但他放弃，那换个角度想，原本呢分数不是前100名，他可能有机会上台大医科啊，所以我们把这种人假设算10个好了，所以你看分数可以上台大医科，但是他放弃啊，那这种人假设算10个，换个角度想，就是说我们可以去计算什么呢？如果呢你的名次呢是在第三类组排名第110名。那你台大医科就会有机会上啊。当然，如果说你的排名是110名，100名的话呢，你就笃定会上啊。那110名是可能会上，那130名的时候呢，就是这样，就有很大比例不会上啊。但是上的几率可能就降到多少啊？那这个过程中，你会去思考下一个点啊，找出 DK 的意义在哪里？它其实就是落点分析，也就是说。评估一个人能不能上台大医科，能不能上国立大学，能不能上某某科系啊，能不能录取啊？那可是问题是原始资料量可能非常大，对吧？啊，原始资料可能非常大，那我们要怎么去设计一个机制啊？这个机制是说我能不能去有效的从这个原始资料里面去拆解啊，拆解这个行为啊？好，然后所以 Google 呢就提出一个东西叫 Map Use 啊，他把两个东西他把这个东西拆成 map 跟 reduce 啊，那这样东西呢，其实有趣啊。它其实本质上呢，听起来好像跟递回没什么关系啊，但是行为上跟什么，跟那个递回是很大的关联啊。那我们来继续看这个例子啊，比方说这个什么，比方说你有什么，你有个成绩单啊，对，好，那我要修正成绩的时候呢，假设每个成绩学生都高一分，对啊，那我可以设计一个东西叫 map。他就是做什么事很简单，就每个资料进来，我就去减一啊。那每次减每一笔资料都是独立的，注意到啊，独立的。好，那而且你做完这件事，做之前跟做之后，它原始的顺序
都是固定的。好，那另外一个东西叫 reduce 啊，reduce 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好，比方说像我刚才讲了，我们从头到尾只在意的地方是最高分的人，DK 高过的人啊，或是我们的平均成绩啊。那所以它其实本质上就是做一个合并啊。我们所以你发现这个件事什么？诶，其实你可以想到一件事，他的行为跟刚才那个。Merge Sort 很像，对不对？啊，就是说我的数，事实上这个 MapReduce 它的展示的时候，它的程式嘛，就是用这个，就是用 Merge Sort 啊，当个示范。好，所以你看到一个事情是吧？就是说你看我去切割啊，切割完之后呢，我就干嘛？就是做这个合并啊，然后就之后再输出啊。所以我们做什么事情呢？我们有一个 Map 啊，一个 Map function，然后再是有 Reduce function。然后这边来讲的话呢，就是你会看到说，其实它的那个实作，这个报告写的比较多了啊，所以你可以慢慢看啊。但它其实就是一个什么？其实就是递回的概念的呈现啊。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去？哎，忘记为什么我要去做这个学习这个递回哈？它其实重点不是来考你啊，不是来吓你这个。虽然有时候有些考试很喜欢拿这个递回程式来吓大家啊，它的重点是它提出个思维啊。这个 MapReduce 的重点是在哪里呢？就是说，它的。关键是你要去思考啊，就是我要怎么去切割我的资料啊。然后你看，我有切割，有合并啊。那我有 map，然后有 use。那这件事其实跟刚刚我们讲那个什么递回程式啊，来对照一下刚才的递回程式啊，它其实很像。你看哦，就是说这个从头到尾呢，我们在传递的那个过程中呢，我们传递什么啊？先不讲这个 merge 啊，我们从头到尾传递的东西就是它的索引子，左边跟右边，对。所以你可以看到，说我们今天不管我们中间的需要多少层的递回，注意到啊，不管你需要多少层的递回啊，那关键地方是我从头到尾只要传什么 MID 这几个数字啊，或者说MID 加一啊，或者这种数字啊，你从头到尾你只要传递相对少的数字，那传递相对少的数字呢，它的整个意义在哪里呢？因为你要想，就是说我今天这一二三四一直到 n，它其实它会在很多台不同的机器上去做，对吧？啊，然后所以我从头到尾我传递的数值的参数内容，它是固定的。反过来说，如果说你用那个非递回的方式，那种迭代方式，你根本就不知道每一步中间要传递多少数值啊，所以你中间的那些区域变数，或者是共享的变数，它的量就变得很多。那你今天要怎么在？分给那么多台不同的机器，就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啊！所以注意到啊，就是说我们今天讲，我们学习这些递回呢，重要是它的思维啊。我让需要分享的资料是降到最少啊。一旦需要分享的资料降到最少的时候，你就可以很容易的再多核、多个 cluster 啊，就是电脑的重启啊，甚至多个资料中心去移转啊。然后这件事呢，也会导致什么？导致你有机会。对这个更多的这个电运算的环境有一个更好的效益啊，这是整个这个在递回这个分析有比较有意义的事情啊。然后这边呢，我们就同时再提到一个议题啊，就是这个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啊，那它的中文叫函数式程式开发啊。这个 function 啊，function 在翻译的时候呢，就是在台湾的翻译啊，翻译就是如果是用在数学要翻译成函数啊，如果用在那个那些 subroutine 啊，就是那些什么一个式子接着一个式子，我们称叫函式啊，所以就叫这个是繁体中文的翻译其实是很多元啊，它是要看情境啊。但是如果是对岸的那个翻译就是固定嘛啊，比方鲁邦就翻成鲁巴斯就翻成鲁邦啊，那就它一个意思，它就是一个英文，它就对应到一个中文意思啊，这个比较不好的。不要不要的翻译哈，那我们台湾的是以意思为主哈，然后这边讲 functional programming 这边很重要啊，所以为什么它在 concurrent 环境那么重要？因为呢，
关键地方在于说什么？我们其实希望让很多硬体可以发挥作用啊，在多核的时代，在整个这个 concurrent 时代呢，你要很多硬体，不是难事啊。现在很多设计，比方说你的手机啦，啊，你每天接触的那些云端设备啊，它都是有一大堆什么，一大堆这个转，一堆 CPU core 啊。但是难的地方是，它每个 core 能够运算的能力已经遇到一个瓶颈啊。那这张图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就是说 CPU 时脉其实它没有办法随着这个电晶体的数量增加，大幅的提升啊。而且它成长已经趋缓了啊，所以你现在很难看到说CPU 时脉可以提升到多少啊。而且这件事呢，在2004年以后呢，它就遇到一个几乎大家的每个 CPU 都遇到这样的瓶颈，它就不再能够提升了。所以现在呢，很大的挑战在什么？就是说现在就是要在很多个不同的 CPU core 啊，透过软体。透过整个程式开发方法的改善，啊，去提升你的资源使用率啊，所以为什么你要特别去学习这个递回程式呢？不只是写出更简洁有效程式啊，一方面也是考虑到这种情境啊。当然，这时候呢，要不要用 C 语言开发这是另外一个问题啊。所以事实上呢，在针对 GPU 啦，针对这种 DSP 啦，讲错，针对 GPU 啦，针对这种异质多核的环境呢。啊，其实有很多不同的程式语言会提出来，就是来解决这些问题啊。那这些问题你会发现都跟 MapReduce 会有关啊。那背后的思维就刚我们讲的，我怎么去 define 一个 conquer 啊。OK，好，那我们这次的讲座呢，就到这里啊。好，谢谢大家。